每一次死亡，我都会失去这24小时的记忆，但我的身体却保留了所有轮回中积累的力量。就在刚刚的高考体检上，我看着自己的体测数据，突然倒吸了一口凉气，力量、速度、爆发力，全是大满贯级别的，1级甲等。这本该是一步登天的好事，可我不仅笑不出来，反而吓得浑身发抖，因为我心里比谁都清楚，作为一个武力废柴，想刷出这种战神级的满级数据，在今天这个平平无奇的日子里，我已经不知道被弄死了多少次。此时我正死死盯着对面的体检医生，浑身发冷。大夫，你知道即视感吗？我好像已经经历过了无数次现在这一刻，我怀疑自己正在经历连续不断的轮回，我被困在了一段时间里。医生像看神经病一样看着我，他觉得我是高考压力太大，走火入魔了。笔尖在体检手册上冷漠地划过，疑似出现幻觉，建议多休息。他不信我，哪怕我逼着他看我那份刚刚出炉碾压全场的体测数据，哪怕我压低声音求他立刻报警，求他去叫武者联盟的高手来支援，他不信。就在他皱起眉头，准备把我赶走的瞬间，轰！东南角猛然炸开一声撕裂穹顶的巨响，漫天的钢铁残骸与碎玻璃，如同暴雨般朝着人群倾泻而下。凭借着大脑深处那股诡异的既视感，我的身体本能的猛然瑟缩，死死将头埋了下去。唰！一道锐利的破空声贴着我的头发擦过，狠狠钉在背后的墙上，危机擦肩而过。我慌忙抬起头，想要去确认那位大夫的安全，可我的身体却在抬头的半途中僵住了。大夫正拼命捂着自己的脖子，他没有躲过去，而在他生命飞速流逝的最后几秒，他死死盯着我，那双迅速涣散的瞳孔里分明透着一种原来如此的震撼。这个眼神像一道9天落雷，狠狠劈碎了我脑海中的迷雾。我的瞳孔骤然收缩，浑身的汗毛根根倒竖。这一幕我见过，我不只见过一次，我仿佛已经亲历了成百上千次。这不是什么不祥预感，我是真的在轮回，而且是从死亡开始的轮回。尖叫声终于在人群中炸开，2000多名师生如同炸了锅的蚂蚁，没有信号，所有人的手机全都没了信号，整个体育馆被彻底屏蔽，而我站在一旁，连一丝恐惧都没有，有的只是令人作呕的熟悉感。安静。广播里一个平淡到有些病态的青年声音突兀地压过了2000人的尖叫，这声音带着某种毛骨悚然的魔力，让整个场馆瞬间陷入死寂。各位同学，今天的体测要暂停一下，你们要做的很简单，安静地站在原地，等待一切结束。顺便提一句，你们那位3级武者的宋教导主任已经死了。哗！全场死寂。宋老师死了，那可是全校最强的3级武者，连他都被杀了。我们不想造成额外的伤亡，你们还年轻，别逞英雄，别为了无关的事情丢了性命。只要你们保持冷静，我们也会保持克制。劫匪，一群有组织、有预谋，连3级武者都能瞬间秒杀的高智商劫匪，他们不想要所有人的命，他们只要控制全场。我站在原地，脑海中疯狂回放着广播里的话，熟悉，太熟悉了。我的大脑在发烫，无数条因果线在脑子里疯狂交织。如果我按照他说的留在原地，会发生什么？这劫匪说的头头是道，留下确实是最安全的选项。曾经那个没有任何武学底子、胆小懦弱的我，绝对会选择乖乖留下。可我现在为什么会轮回？答案只有一个，如果我留下，我绝对会死。怎么死的我不知道，但我一定死了，而且死了无数次。无论如何，想活命就必须逃出去。我猛地抬起头，死死盯住了远处那扇写着 F 的侧门，我要冲出去。就在我双腿肌肉疯狂积蓄力量，准备放手一搏的瞬间，老子跟你拼了！一声中气十足的怒吼骤然炸裂，那是我们年级绝对的天才，提前被顶级武校录取的宋女，她像一头发疯的猛兽，从人群中高高跃起，直扑劫匪头目。就是现在，这简直是绝佳的诱饵，我连一口气都来不及喘，大腿肌肉群瞬间爆发出了我这辈子从未有过的极限力量。我像一道幽灵，在所有人都被宋雨吸引的瞬间，朝着 F 门狂飙突进。10米、5米、2米，门把手在我的视线中急速放大，我就要逃出升天了。可就在我的手即将触碰到门把手的那1/1000秒里，我眼底的景象突然扭曲，一股刻入骨髓的致命危机感操控着我的身体做出了一个匪夷所思的动作。我那只马上就要推门的手，像是碰到了烧红的烙铁，以一种完全违背人体工学的方式猛地抽了回来。就在我抽手的下一个瞬间，一柄寒光凛凛的匕首如同从幽冥中射出，齐根没入了我原本要推门的位置。冷汗瞬间浸透了我的后背，但我根本没时间后怕，身体借着前冲的巨大惯性，用肩膀狠狠撞开了大门。吱嘎！在一片错愕的惊呼中，我犹如一头孤狼，狠狠扎进了 F 门外那条幽暗的走廊。成了，可我1秒钟都不敢停，那个射出匕首的顶尖杀手绝对就在身后，只要被追上，我必死无疑。我沿着走廊向着南门出口狂奔，只要冲出南门，我就能把消息带给外界。前方拐角的出口透着微光，可就在即将冲入那道光里的瞬间，我的脚步却鬼使神差地慢了下来，直到彻底停住。太安静了，身后那群杀人不眨眼的劫匪为什么没有追上来？答案只有一个，前面有人堵着。洛丰体育馆的设计简直就像个完美的斗兽场，只有正南正北2个出口，只要守住首尾，里面的人插翅难逃。果不其然，你说的那个学生我们还没见到，男的女的都没有。前方拐角处，一道粗犷的男声伴随着沉重的脚步声越来越近，一个满脸横肉的壮汉握着刀，正一点点探出身子，而我正站在走廊最中央，无遮无拦，退无可退，拼了，找死，葬，哪有地方？巨大的绝望感几乎要将我吞噬，简直是上天无路，入地无门。
壮汉的视线一点点扫过幽暗的走廊，没看到人。他对对讲机汇报着，随后转过身去。他没有注意到，在走廊上方的天花板上，一只手正悄无声息地将通风管道的百叶窗合拢。满是灰尘的通风管道里，我像一条蛇一样匍匐前进，那种令人战栗的既视感又来了。掌心抚摸过铁皮接缝的触感，指腹摩擦铆钉的粗糙感，甚至连呼吸里那种陈年积灰的霉味，我都熟悉到了极点。我不仅死了很多次，我甚至在这个通风管道里爬过无数次。我在试图改变命运，可我的每一步都在顺应着命运的剧本。此时下面传来劫匪不懈的交谈声，接货时间只有10几分钟了，真不知道为什么还能让学生跑出来接货。这群人封锁整个场馆，杀了老师，控制2000名学生，就是为了完成一场倒计时的接货。我敏锐地捕捉到了破局的关键，只要在他们交货的瞬间接触到外面的人，把谁搅浑，我就赢了。可就在我大脑飞速运转的时刻，我猛地抬起头，死死盯住了前方漆黑的管道。沙沙沙沙，有人在爬过来，而且速度极快，一盆冰水从我头顶浇下。劫匪来得这么快，这不可能，他们人手极其短缺，怎么可能有闲情逸致钻通风管道？不管是谁，狭路相逢勇者胜。我屏住呼吸，浑身的肌肉瞬间绷紧到了极致，像一头蛰伏在黑暗中的猎豹。我要一击必杀，必须瞬间击碎对方的喉骨和脊椎，让他连发声的机会都没有。沙沙，对方越来越近，借助出风口微弱的光晕，我终于看清了轮廓。我的右臂犹如压缩到极限的弹簧，悍然轰出。这一拳凝聚了我此刻全部的爆发力。在这逼仄的空间里，对方根本避无可避。就在拳锋即将撕裂对方的刹那，微光映亮了那张脸，高马尾，绝美的初恋脸，眼底透着惊恐。不是劫匪，是17中赫赫有名的顶尖天才校花梁香怡。我的大脑嗡的一声炸开，我要杀的是个无辜的同学，可我的拳头已经全力轰出，速度快到了极致，根本收不回来了。然而令人窒息的操作出现了，梁香怡在看到我拳头的瞬间，身体竟以一种诡异到极点的角度向后极度弯折，她一条腿顺着管道滑出，死死勾住我的身体借力，上半身几乎折叠成了直角，一手缠住我的小臂，一手死撑着管道底板。我的拳锋甚至撩起了她下巴上的汗毛，可最终这必杀的一拳硬生生停在了距离她咽喉不到半寸的地方。死寂，我们在黑暗中交换了一个眼神，慢慢收回了力道。她气急败坏地掏出手机，屏幕上的字在黑暗中刺眼无比。你搞什么？我打字回她，我以为是劫匪，抱歉。我快速把外面的情况和撞破交易的计划打在屏幕上。她看着屏幕，眉头紧锁，似乎在衡量冒着生命危险去破坏劫匪交易到底值不值得。就在她犹豫的瞬间，我的手如同闪电般从黑暗中探出，一把按在她的肩膀上，狠狠将她向后推去。梁香怡完全没防备，被我推得重心失衡，一屁股跌坐在管道里。当一声微弱的撞击声，梁香怡的瞳孔瞬间放大，满眼都是难以置信的愤怒与绝望。她以为我疯了，这会把楼下的劫匪直接引来。果不其然，下方守在南门的劫匪听到头顶的异响，猛地抬起头，梁香怡的心跳几乎要停止了。她死死贴着管道壁，却惊愕地发现我推她的那个位置恰好处于劫匪视线的绝对死角。轰！就在劫匪抬头的同一个毫秒里，体育馆深处再次传来一声惊天动地的爆炸巨响，那声音大到连地板都在震颤，完美掩盖了梁香怡刚刚制造的声响。楼下的劫匪破口大骂：该死，这要是正在交货可怎么办？搞出这么大动静！骂完，他重新转过头，死死盯着南门外。危机解除，梁香怡呆坐在原地，看我的眼神彻底变了，那是一种看怪物的眼神。她终于明白了我刚才干了什么，我不是在发疯，我是在救她。如果我不推她那一把，当那声巨响传来时，她原本所在的位置一定会被抬头的劫匪看得清清楚楚。我连劫匪抬头的时机、那声爆炸的节点，甚至推她的力道，都计算得精准到了变态的地步。可她不知道，此刻我的心里正在翻江倒海，不是我算得准，是我那该死的肌肉记忆。我到底死了多少次？推开梁香怡的力道，卡住视野死角的角度，利用爆炸声掩护的节点，这一切是我在过去无数次的死亡轮回中用血和命试错试出来的本能。既然连推开他的动作都成了既定的剧本，那就意味着撞破交易的计划我以前肯定也干过，而且全都失败了。我还在轮回，就说明在这个节点之后，我依然迎来了死亡。不管我怎么挣扎，我都还在死局里打转。不，没有什么是注定失败的，说不定这一次就是我终结轮回的最后一次。嗡！低沉的汽车引擎声从体育馆外传来，轮胎碾压过碎石的声响在死寂的南门外格外清晰。来了，一辆黑色轿车稳稳停在南门外，一个满头银发、提着手提箱的老者走下车，身后跟着2个西装革履、腰间挎着战刀的顶级护卫。守门的3个劫匪立刻换上了一副伪善的笑脸，迎了上去。吴先生，交接的文件都在这儿。那是他们最放松，也是注意力最集中的一刻。通风管道里，梁香怡咬紧牙关，已经做好了拼命的准备。可我却轻轻拍了拍她的肩膀，她一愣，转过头，只看到我亮起的手机屏幕。你留在上面，我们多一张底牌啊！没等她大脑反应过来，我的右腿已经猛然抬起，咣当，蓄力到极致的一脚，如重炮般狠狠踹开了排风口的金属格栅。巨大的金属砸地声伴随着漫天的灰尘，在南门上空骤然炸响。在梁香怡惊骇欲绝的目光中，我没有一丝犹豫，如同跃下深渊的困兽，径直朝着下方那群全副武装的杀手纵身跃下。那3名劫匪身体一僵，那吴姓老者眉毛一扬，那2名刀客瞬间握住了腰畔的刀。所有人都看向了那片烟尘弥漫当中。我缓缓起身，站在了视线
线中央，我摆手扇开眼前的灰尘，所有人都看着从天而降的我，眼神震撼。我也在打量着他们。除了那3名壮硕的劫匪，我首先观察的是那位吴姓老人。老人看着德高望重，但实力似乎不济，身体枯瘦佝偻，眼神浑浊。所以真正的战力是那2个身着西服、扎着小辫的刀客。虽然不知2人水准，但既然劫匪需用取巧方式行事，这2人至少让劫匪头子赵谦颇为忌惮。接着，我将视线转向那只银白色的箱子，它看起来只是普通的密码箱，但这想必就是劫匪的目标。里面是什么，竟值得如此大费周章？我的心跳不禁加速，虽然紧张，但我此刻更加兴奋。事情正按我的剧本进展，无论如何，体育馆发生劫案的消息一定能传出去。这3名壮汉根本阻止不了那2名刀客，即使既视感还在，我也想不到还有什么失败的可能。思绪如电般闪过，我终于开了口。我准备用最短的句子把信息告诉他们，可刚说了一个字，我猛地停住。那吴姓老人的表情为何如此惊讶？难道他也是赵谦的同伙？这一瞬的停顿给了劫匪反应的机会。他厉声呵斥道：“你是哪个班的？怎么从这里跳下来了？今天什么日子？你在这捣什么乱？”说着，他伸手向我抓来，手掌拍来时竟带着破风声，显然是全力施为。这一掌若打实了，我轻则重伤瘫痪，重则当场丧命。然而这一掌威势虽大，速度却一般，我身体瞬间动了起来。以我现在的反应力，完全有自信避开。然而意外陡升，仿佛体内某个开关被触动，纠缠我20多个小时的既视感，竟在这一刹那突然消失。感官的突变让我的身体瞬间失衡，我一个踉跄险些跌倒。虽然早料到劫匪会攻击，但我怎么也没想到既视感会在这时消失，更没想到身体会因此瞬间失控。就这一瞬，那只手已经拍了上来，后脖梗甚至能感受到压迫而来的风压，身体完全无法回正，眩晕感袭来，哪怕我下意识屈肘阻拦，也已于事无补。意识到束手无策时，我错愕的瞳孔微微收缩，刹那间，时间仿佛停止，我大脑一片空白。完了，藏在通风管道里的梁香怡下意识动了，可这般距离，他就算再快上10倍也没法救下我，更何况他起初并不担心我，这又让他慢了3分。眼看那一掌就要将我重创，梁香怡绝望地撇过头，不忍再看，住手！一道充满威严的怒喝声轰然响起，如同惊雷炸开，一道声浪形成的冲击波瞬间爆发。梁香怡猛地回头，瞬间瞪圆了眼睛。就在那只手即将落下时，那壮汉竟被声浪击中胸口，仿佛被无形巨锤狠狠砸中，胸口猛地凹陷，伴随一声闷响，那劫匪便猛地倒飞了出去，重伤倒地，轰的一声砸塌了半个木质柜台。我也用眼角余光捕捉到了这震撼的一幕，威力竟然如此巨大。我错愕地转头看去，却惊觉这声音竟来自那位近乎腐朽的老者。老人身形依旧佝偻，可嘴角却隐隐有烟雾蒸腾，刚刚鼓起的胸腔正迅速恢复原状。我的判断出现了重大失误，这老人才是真正的高手。此刻我脑海思绪万千，最关键的却是既视感消失了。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我创造了新的可能性，那岂不是代表我已脱离了死亡轮回？念及此处，我如释重负，但强压下心头的狂喜，视线重新落回场间。此时老人已经走到我身边，伸手拍了拍我的肩膀，手掌苍老却充满力量。你想说什么？说，我给你撑腰。声音不容置疑，这位名为吴山的老者是武者协会的3级正式武者，更是从动乱年代挺过来的传奇前辈。身为老前辈，撑腰这种事理所应当。我点了点头，深吸一口气，语速极快地道：体育场内正发生一场劫案，一群人在体育场内控制了所有师生，他们的首领叫做赵谦。我将情报全盘托出，简洁准确。话音落下，南门前再次陷入死寂。看着目瞪口呆的劫匪，我本该期待后续，却忽然察觉到一丝不对劲。我仔细复盘刚刚的经过，却未发现异样。不是既视感，哪里不对？吴老先生已然控场，只要他一开口，剩下2名劫匪便会失去反抗之力。那我到底在担心什么？我反复思考，却抓不到任何线索。是错觉吗？也许只是既视感消散后的后遗症。我略微皱起眉头。正当我疑惑时，劫匪狡辩的声音响起：吴先生，你不会信了这小子的话吧？现在这些孩子唯恐天下不乱，我们校方也很头疼。吴山厉声打断了他的话：闭嘴！他说着指了指那对废墟。那小子刚刚怎么出手的？当我看不到吗？要不是我反应快，这孩子岂不是要被拍断脊椎？怎么敢下这样的毒手？老先生怒喝着，震得我骨膜生疼。接着他拿出手机，眉毛一挑，果然没有信号。你们还有什么好狡辩的？劫匪张了张嘴，却根本找不到说辞。刚刚那一掌早已是铁证如山，真相仅有一墙之隔，验证起来太容易了。哼！见他们无言以对，老人冷哼一声，向那2名刀客命令道：我在这里控制局面，你们两个去通知武道协会、空洞管理局，这里有不少功勋等着他们，越快越好。2名刀客沉默且肃杀，接令后立即点头，转身向门外疾步走去。另外一边，体育场馆内，赵谦通过无线频道得知了南门的一切。南门那边的人是那个李正阳吗？赵谦在做计划时，将有威胁的学生全记录在册，却唯独漏下了他，而偏偏就是这个漏网之鱼，造成了巨大麻烦。我的运气一直都这么烂。赵谦默默嘀咕了一句，一旁的副校长陆斌听到了，结合刚刚外面传来的怒喝，立刻抓住时机劝降：吴山先生识破了你们的计划已经到此为止了。赵谦，自首吧，趁着还来得及，你还年轻，切莫自误啊！赵谦闻言一愣，随即竟笑了起来。陆斌看呆了，吴老的高深实力足能撑到支援赶来，这场劫案绝不可能成功。可赵谦为何还能表现得如此自信？疑惑间，赵谦脸上浮现出一抹讽刺：自误？到了这一步，还说什么自误？我还有别的路能选吗？话音落下，他再次通过无线
频道下达了指令：两位辛苦了。吴老的安排毫无破绽，那2名刀客去寻求支援，他亲自压阵，劫匪根本无力反抗，哪怕那个叫赵谦的3级武者亲至，也无力回天。一切似乎盖棺定论，我觉得自己可以放松下来了。突然，一名还站着的劫匪开了口：我们本不想让事情发展到这种地步，你不明白你做了什么？他脸色极为阴沉，我立刻皱起眉头，这话似乎是对我说的，难道他们还有底牌？我心中一紧，下意识看向身旁的吴老，可就在回头时，耳畔突然传来一声低沉肃杀的道歉：吴老，对不住了。我的视线瞬间捕捉到了2个极度意外的身影，那2名本该去求援的刀客，竟悄无声息地出现在身后，长刀已然出鞘，看着闪烁寒光的刀刃，我瞳孔骤缩，强烈的既视感卷土重来，身体本能地感知到了极度危险，下意识偏头的瞬间，2道刀光已在眼前闪过，噗嗤，我瞪大眼睛，眼前时间仿佛定格。体育馆内，赵谦并不避讳自己的算计，他对此刻满脸震撼的陆冰开口道：既然我要做，就必须要确保计划成功，如果 A 计划能顺利完成，那自然最好，但如果 A 计划失败，我自然也有备用方案。陆老师，你还记得吗？这是你讲给我听的，下棋要有根，我怎么会把命运完全交给那3个笨蛋？只是代价不同罢了。丢车保帅的道理我还是懂的。听着这番话，陆冰的视线瞬间恍惚，仿佛回到了20年前下棋的那个下午。小子，下棋要有根，略带得意的声音在耳边回响。那一天他赢了赵谦22盘。我死死盯着前方，脑海里轰的一声，原来那2名刀客也是同伙，是赵谦确保计划最终成功的暗杀者。这就是劫匪所说不想让事情发展到这个地步的原因。咣当，手提箱落地，让眼前停滞的时间恢复流动，同时响起的还有吴老痛苦的闷哼。既视感催促着我的身体再次行动，因为刀客的第2刀已然向我攻来，若非第1刀躲避及时，我恐怕已受重创。匆忙间身形不稳，借由既视感的预判，我硬生生扭开一个极别扭的姿势，长刀贴着头皮擦过，削掉一撮头发。紧接着第3刀如层叠波浪般上挑而来，双腿发力，我主动向后倒去，以衣服被划破的代价险险避开。这姿势滑稽笨拙，但在悬殊的实力前，能保全自身已是胜利。第3刀落空，刀客发出惊疑，显然没料到一个学生能躲开3刀，但他预判了我的落点，横刀无情刺来，双脚离地彻底失控。我心知避无可避，既视感在提醒着我即将到来的重创，但我没有放弃。无数次的试错才让我走到这一步，哪怕注定倒下，也要让身体记住更多应对动作。双手撑地向后挪动，可刀锋逼近的速度远超我的极限。这次轮回就要这么结束了吗？就在横刀即将刺中我的最后一瞬，南门处那道苍老的声音如炸开的炮弹般响起，狂暴的冲击波以吴山为圆心席卷四方，我被掀飞出去，胸腔一闷，魔音穿脑般的剧痛紧随其后，我只能紧捂双耳屏住呼吸。但那名持刀刀客承受的冲击远比我可怕，他的墨镜被震碎，太阳穴青筋暴起，双眼充斥着痛苦的猩红。这声咆哮仅维持了5秒，便因气息不足而减弱，剧痛稍缓，我强撑着睁开眼，那名持刀刀客正痛苦痉挛，彻底失去了行动力。我连忙看向吴老，他此刻面容颓败，已然油尽灯枯，可他剩下的左手却死死抓着刀柄，不让另一名偷袭的刀客收回长刀。那刀客受创极重，狰狞可怖，却仍在一寸寸将长刀向外拔出。嗨，咳！吴老剧烈咳嗽，气息越发微弱。我想帮忙，可实在动弹不得。远处的梁香怡也瘫软在通风馆旁，整个南门已是一片狼藉。正震撼时，那与吴老较劲的刀客沙哑开口：“你这老不死的，吴山，你非要死在这不可，你到底图什么？难不成你是活够了吗？”我心头巨震，这刀客原本不想下死手，如果不下死手，为什么不是一击毙命？吴老到底为什么要这么做？非亲非故的豁出命去救我。此刻，吴山苍老的脸上扯起了一丝笑容，用破风箱一般的声音说道：“新历18年，我于鹤城空洞守备局登记宣誓，前面那些誓词我都忘了，我只记得一句：武者随时为人民牺牲一切。你们这种小崽子，满眼算计，哪里配称得上是武者？我说过，我能给他撑腰，老子说到做到。”这些话宛如巨锤砸入我的心底，每一个字都让人震撼到窒息。我能听清老人这番话中的豪情，看着这位油尽灯枯的老人，我打心眼里冒出了3个字：真爷们。接着，我咬紧牙关，尝试唤醒麻木的躯体，我发自内心想救下这个帅老头。此刻我受创最轻，另外4名敌人不是重伤就是昏迷，只要能动起来，绝对还有机会。我还是低估了武者。就在我试图动作时，几米外的另一名刀客谢俊抬起了头，虽然他受伤极重，可毕竟是真正的武者，恢复速度远不是我这个武考生能比的。谢俊看了看他死去的亲哥，又扭头死死盯着我，他踉跄着半跪起身，面目狰狞，目眦欲裂的一字一顿道：“你必须死！”我看着他，不明白哪来这么大的深仇大恨。我四肢失控，头晕目眩，根本站不起来。可谢俊已经撑着站起，捡起横刀，跌跌撞撞的逼近，全都被你毁了。这和你有什么关系？他来到我身前，通红的眼睛里满是暴怒。我看着他高高扬起的横刀，目不斜视。谢俊见状，似乎有些诧异：“你还以为有人能救你？老不死的已经完蛋了。”我已经放弃了挣扎，看着这刀客，只是笑了一声。谢俊还未及动作，瞳孔猛然收缩，一道短发身影猛地闯入视线，眉头微蹙，眼神凌厉，左臂前探，右臂屈伸，赫然是八卦掌七手势，找死！谢俊一刀向梁香怡劈下，势若雷霆。梁香怡却早已欺身而入，借着他中门大开的破绽，腰部发力，顺势一拧，左臂隔开落刀，右掌直印向他胸口。砰！看似轻飘飘的一掌打出破空之音，暗劲勃发。谢俊一声闷哼，连退3步，扑通跪倒在地。他马上抬起头，面目狰狞的死死盯住护在我身前的梁香怡。梁香怡皱了皱眉，这都杀不了，武者毕竟是武者，他这本该震碎心脉的一击，竟没能造成致命伤。谢俊甚至还在尝试重新站起，梁香怡状态也极差，强行出掌让他气息紊乱。
乱。他当机立断转身，一把攥住我的手臂，向来路狂奔。掠过银白色手提箱时，左手精准一捞，将箱子带走。光影倒退，在经过走廊拐角前，我终于与那位倒在地上的老人断开了视线。最后一刹那，我看到他对我笑着点了点头，那个苍老的微笑让我难以呼吸。若不是因为我太弱，难以呼吸。若不是因为我太弱，就在我恍惚之际，走廊深处，那苍老的声音用尽最后力气嘶吼出声：743、351。我和梁相仪逃走后，谢俊才勉力站起身。他回头看去，哥哥谢武与吴老先生已双双倒在地上，都没了气息。谢俊深吸一口气，喂，能听到吗？赵谦的声音停顿片刻后，才又响了起来。是你，谢俊说道。是我哥死了，我要3倍的报酬，附带一个额外条件。赵谦说道。报酬没问题，条件说说看。谢俊咬牙道。那2个小崽子，我要亲手杀了他们。听到了谢俊提到的条件，赵谦沉默了下去。片刻后，他才点头道：好，我会让人帮你搜索，帮我把那箱子拿回来。谢俊嗯了一声，随即切断了联络。另一边，赵谦揉了揉太阳穴，箱子丢了，密码暴露，而造成这个几乎摧毁计划变数的人，又是那个小子李正阳，又是李正阳。赵谦偏了偏头，联络了南门幸存的同伙，听取具体细节。听着，他不得不打断提问：你说那个男生躲开了谢俊3刀，没看错吗？身为3级武者，赵谦深知武者与普通人的决定性差距，一个学生直面2级武者的刀，能撑3回合不死，简直是奇迹。没看错，头，这种事儿我也不可能记错，那小子太诡异了。听到这等评价，赵谦也不得不相信这件事是真实发生的。你继续说。伴随着耳机里传来的汇报，赵谦手中拿起了那份体测报告单，看着上面豪华的数据，赵谦百思不得其解。一个区区5考生是怎么在半个月内让实力暴涨至此的？武道界可曾有过这种记录？难不成还真能让一个学生掀翻了天去？耳边的汇报也到了最后，梁相仪带着那个男生和箱子逃走，然后吴山喊出了一串6位的数字，我没记住。吴山和那个谢武又说了几句话，2人就都死了。那谢武真是条汉子，愣是把老头子拖死了才死。头，我说完了。行。赵谦嗯了一声道：你没事吧？那边回应道：我没啥事，就是头疼，还不能动弹。赵谦道：好好休息一下。又一次切断联络。赵谦眯起眼睛，我的出现着实令他惊讶，甚至让他联想到了某些传闻。传奇豪杰的崛起总是在某一时刻崭露头角，从难以置信的绝境中厮杀出来，然后开始腾飞，就像现在的我一样。随即赵谦觉得自己有些可笑，这是想什么呢？他很快回过神来，下达了新的指令：各组抽调人手，搜查所有可能藏人的地方，手段可以粗暴点，造成财物损失无所谓，但不要错过任何一个有可能的藏身处。一旦发现目标，不必与之交手，直接通知我报告方位。下达完指令后，赵谦想到密码已经泄露，他心底升起几分担忧，里面的东西他们总不会一点常识都没有，全都给浪费了吧？体育馆内并不安静，老师们都被控制住了，劫匪人手不足，无人约束的场面反倒让17班队列里的闲聊自然开启，甚至透着隐秘的兴奋。你说你不怕，我肯定不怕，有什么好怕的？他们能把咱们都杀了，我反正不当那个出头鸟。平白挨一顿揍，说的也是，反正他们得手之后就会走了。是啊，天塌了有个高的顶着，咱们操什么心？你说李正阳跑出去了，不知道他怎么样了，还能怎么样？他又不是高手，你看连那个宋宇都被打服了。李正阳一个习武之人，他跑出去能做什么？习武之人在这个时代多出了讽刺意味，专指拼命想成为武者却连门槛都摸不到的业余废物。我的体测成绩原本连及格线都达不到，虽然付出的汗水比天才还多，但武道一途没有天赋，光凭努力毫无意义。希望别有事吧？你说他逞什么能呢？这要是有个3长2短的，他父母岂不是应该没事吧？真不明白他逞什么能。其实我心里有个问题，一直没想明白。你说这些人来打劫咱们17中，且不说他们要抢什么，就算是他们最终得手了又能怎么样？是现在他们封锁了消息，可这封锁能撑到下午吗？有命抢没命花啊！那武道协会不得把这些家伙往死里整。有道理啊。人群中不少人意识到了这个问题，但答案本质上与身为人质的他们无关。梁相仪带着我一路狂奔，选了间更衣室，将我推入更衣柜，自己也挤了进来，悄悄关好柜门。黑暗中，手机屏幕的光重新亮起，他这才后怕的深呼吸，怀里的箱子伴随呼吸不断起伏。刚刚发生的一切对这17岁少女冲击太大，哪怕是天才武者目睹拼杀也不免心神激荡。武者的意义就是搏杀，但这种事只靠听没有实感，非要亲身经历才能迈过那道坎。梁相仪在心中对自己说道：这种事情是不会有准备时间的，坚强点。梁相仪自我疏解好了情绪，她看向我，关切道：你怎么样？我的身体还在颤抖，强烈的眩晕让人窒息，但我没有表现出来，吞咽了一口，故作平静道：我没事，你呢？梁相仪愣了一下，我现在脸色惨白，怎么可能没事？但她立刻摇了摇头，我也没事，但是我们在这藏不了太长时间，我预估顶多几分钟，他们就会找过来，接下来怎么办？你有什么想法吗？其实我想问他为什么不趁机逃走求援，但我最终没问，选择相信这是他的最佳决策。至于接下来怎么办？劫匪的目标在手里，他们定会掘地3尺，加上那个眼神痛恨的刀客绝对会尝试杀了我，这简直是个死结。但我并不绝望，时刻保持希望，
积极创造新可能，才有可能通往好结局。我深吸一口气，开口说道：“这些劫匪绝不可能长时间留在这里，这里有2000人，这些劫匪肯定时间很紧。”梁香怡扬眉：“你是说咱们两个一直藏到有人发现为止？”那我帮他说完了这句话。是的，那不可能，我们两个不可能一直藏起来。梁香怡一愣，那我道：“但是箱子可以。”梁香怡恍然，我说道：“他们就算把我们两个抓到了，没有那箱子，那他们也不会对我们怎么样。”梁香怡点了点头，但是眉头深皱。我补充道：“此为下策。”梁香怡惊奇：“你还想到了别的方案？”我点头。中策是……梁香怡打断了我：“还有上策，你为什么不直接说上策？”我继续道：“中策是破坏信号屏蔽器，至于上策，我的视线落在了那只银白色箱子上，这里面是什么？”然而当我的视线再度清晰，却看到了梁香怡有些诧异的眼神。怎么了？我反问道。你竟然不知道这里面是什么？梁香怡问道。我应该知道吗？你当然应该。梁香怡说了一半停下，似乎突然想到了什么一样的，侧目问道：“你的武学老师昨天没和你谈过这件事？”武学老师至少2年半没和我说过话了。我摇了摇头，而梁香怡也直接公布了答案：这里面是炼体丹。我一愣，随即立即瞪圆了眼睛，显得有些吃惊。炼体丹？你说的炼体丹是50万一枚但一丹难求，一颗就能让武考生跨过那道门槛的那个炼体丹？梁香怡点头。你说武学老师找你们谈事情，谈的就是这个，这炼体丹是给你们准备的。梁香怡又点头，也就是说，除了你之外，像是宋宇、左明这样的也都有份。梁香怡在点头，我瞬间想通了许多事，恍然大悟道：原来如此，这种珍贵资源当然要用在天才身上，提升升学率和校方资源权重，只是这种互利不能让寻常学生知道。像我这样的吊车尾，自然没理由获赠炼体丹。想到这里，我便扬了扬眉毛：你怎么不早说？你也没问啊。梁香怡回应：而且我以为你知道，按你的身手，这炼体丹绝对有你一份才应该啊。他琢磨了一下，是不是有人把你的名额占了？我打断了阴谋论，继续分析，那些劫匪的目标是这些炼体丹，他们要这炼体丹干什么？为了钱。梁香怡摇了摇头，那赵谦身为3级武者根本不差钱，炼体丹对他也没用，抢这东西意义何在？不过无论如何，我们两人都已确定了接下来的行动方案。我道：我想到了个办法。梁香怡点头。行动方案？我道：我想到了个办法。梁香怡点头。其实我也想到了个办法。两人对视一眼，随即又把视线落在了箱子上。你早知道是炼体丹，那肯定早就想到这个办法了。先参考你的想法，万一有更合适的我就不说了。主要是我看你主意挺多的。则普通人与武者间存在一道难以逾越的鸿沟。我经常听到这句话，直到看到吴老先生和刀客的较量，我才意识到自己是井底之蛙，哪怕距武者只差一步，实力也是天差地别，这是努力达不到的层次。而现在捷径就摆在眼前，箱子里的炼体丹架起了桥梁，也解决了我心中最难解的谜题。我实力的突飞猛进，怕是用炼体丹硬堆出来的吧？利用轮回将资源不断累加到体内，这么想来，我岂不是拥有无限资源？只要不断重复轮回，就能拥有无限的炼体丹。想到这里，我有些失神，这实在有些疯狂，但事实好像就是如此。也好，顺着这个思路，我终于找到了打破轮回的方案。虽然笨，但胜在稳扎稳打，只要不断累积力量，不断变强，总有一次能达到临界点，凭借自身力量打破宿命。现在想想，吴老先生为什么要特别喊出这6位数的密码？其实意义已经十分明确了，他是在暗示我们用炼体丹当作破局之物。许多念头从我脑海里一闪而过，我很快回过神来，说出了那串数字：743351。梁香怡点了点头，她低下头去拨动那箱子上的密码轮盘，咔嗒，银白色的箱子应声而开，一道略感刺目的青绿色光芒喷薄而出，随即弱了下去，恢复成莹莹微光。我看到箱子里工整嵌着20只散发淡光的青瓷瓶，做工极为考究。我们各拿一只，拔出瓶塞，小心翼翼地将炼体丹倒在手心。炼体丹冰凉，通体发出淡淡辉光，宛如仙丹。我却皱了皱眉头，发光，有辐射。梁香怡的见识比我略广一些，这里面包含着空洞内采摘的一味草，有微光的特性。炼体丹30年来都长这样，不用担心。我不再多问，直接一口吞下。炼体丹入口即化，化作流动气体与身体融合。接着，我眼前一片漆黑中出现了从未见过的画面，那是一片被轰然点亮的星辰大海。这便是武者吗？我豁然睁眼，视线从体内世界收回。梁香怡的手机屏幕已熄灭，我却在眨眼后能在黑暗中重新视物，震撼在心底蔓延。从一个连体测都过不去的废物，到成就真正的武者，竟不到24小时，这简直是天方夜谭，等于提前拿到了顶级武校的录取通知。我难以置信的握拳，感受着澎湃的力量与敏锐的感官。还不等我完全熟悉身体，耳朵动了动，听到了走位的感官。还不等我完全熟悉身体，耳朵动了动，听到了走廊远处的对话。那2个小崽子绝对就在这个范围里，给我仔细的找。追兵赶来了，走廊里回荡着叮当的打杂巨响。这些远超普通人力气的习武者，正用拆迁式的搜寻逼近，最多2-3分钟就会找到这里。我深吸了一口气，就算成为武者，对上那个刀客也只有逃命的份，出去必将面临9死1生的风险。短短1瞬的权衡后，我安置好梁香怡，闪身来到走廊，朝南门奔去。咚咚，伴随着一阵烟尘，一道身影冲出办公室。没人。我说：金哥，他们要是用了炼体丹怎么办？用了炼体丹，用了炼体丹又怎么样？真当随便哪个小东西吃了炼体丹就能成武者吗？男子惊奇道：不能，吃了炼体丹也不能成为武者吗？被称作金哥的男子冷笑一声：当然不能。若是个没有练过武的普通凡人吃了那炼体丹也能直接成为武者，那些老总富商岂不是个个武者了？砸钱就行呗。小陈，你记住，只有真正的天才才能成就武者，炼体丹归根到底只是锦上添花罢了。被称作小陈的年轻男子恍然，但小陈又马上问道：那要是有钱人买了一大堆，使劲吃，能不能吃成武者？金剑宇愣住了，谁会把炼体丹当止痛吃？他摇了摇头道：应该不行，吃的越多抗性越强，未必能够达到突破武者的临界点，就更别
别说突破了，而且那炼体丹多少有些毒性，对于武者来说倒是没事，可普通人吃的多了，毒性累积一定遭不住。小陈点了点头，觉得十分有道理。原来如此，但他马上就又想到了什么。那小陈的提问还没有说出口就被打断了。金剑宇用匕首指向了他的鼻子：“你哪来的这么多问题？无论他成没成武者，发现那小子之后，都得先报告给赵。”金剑宇的话戛然而止，他一扭头就看到了提着箱子朝这边走过来的我。视线相交的那一刻，我们同时僵住了，空气逐渐凝重。金剑宇并不认识我，也无法确认我是目标还是同伙。这个被赵谦临时搜罗来的团伙互不相识，又都穿着17中的校服，更加难以分辨敌我。狭路相逢，他还在权衡，身边的小陈却突然朗声开口：“你谁啊？处在那装逼呢？说话啊！操，你手里的是啥？是不是赵哥说的那个箱子？那俩人呢？你汇报给赵哥了吗？”我回应道：“我这就要把箱子送到赵哥那去。那俩人我倒是没找到，你们呢？你们进度怎么样？”小陈继续道：“我们也没找到呢。你从那边。”金剑宇打断了小陈，慢着，他皱起眉头，眯缝起眼睛，追问道：“你说没找到人，但是找到手提箱了，这么大的破绽，你拿我逗闷子呢？”小陈闻言一愣，随即恍然：“这么大的破绽，你拿我逗闷子呢？”小陈闻言一愣，随即恍然大悟，他立即摆出了战斗姿态，震惊道：“什么？你是目标？目标不是2个人吗？另外一个女的呢？”把箱子放下，我皱了皱眉，无视了这憨货的话，调侃着回应金剑宇：“拿你逗闷子？你是个什么东西？我还浪费时间逗你。我们搜过来的时候，这箱子就摆在走廊上呢。我的搭档继续搜人，我带着箱子先去给赵哥汇报。那2个学生也不想继续留着这个烫手山芋，懂了吗？”金剑宇一愣，摸了摸下巴，显然信了几分。他略一思忖，再次问道：“这里面可能已经没东西了，你把箱子打开确认过了吗？”我回应道：“我没有密码，没法打开。我其实怀疑他们钻进通风管道了，现在指不定在什么地方。把箱子一扔，保命呗。”金剑宇扬了扬眉毛，他下意识抛起匕首又接住，片刻后似乎想到了个2全其美的验证办法：“小陈啊，你和赵哥联系一下，确认他的身份。”小陈皱了皱眉，似乎有些抗拒，但马上点了点头。他按住耳朵，向无线频道问道：“赵哥，我是小陈啊。对，我这边遇到了个……”金剑宇隔空冲我喊道：“你叫什么？”我大声回应：“韩立凡，站立的立，凡人的凡。”小陈立马接上：“有个叫韩立凡的，他带着箱子找你去了，是对的吗？”金剑宇握紧匕首，眼神不善，显然打算一有不对就先下手为强。“好的，我知道了，赵哥。这边没事，我们还在继续搜呢。”小陈切断联络，看向金剑宇：“金哥，这个韩立什么的，是真的啊？”金剑宇愣住了，显然没料到我这个假身份真能过关，但他马上掩饰住错愕，清了清嗓子，冲我摆摆手：“行了，你过去吧。”我冷哼一声，提着箱子大步走近，用不大不小正好的声音讽刺道：“连个学生也怕成这个鸟样。”金剑宇脸色一僵，憋屈的没敢接茬，但他身边的小陈却立马炸了：“你说谁呢？站那，老子废了你！”说完，小陈抡起拳头，一个摆拳挥了过来。金剑宇嘴角一扯，嘴上喊着：“别动手，别动手！”脚下却心安理得的退了半步，打着拉偏架的算盘。我反应不慢，提着手提箱挡上前，不由分说便与小陈站坐一处。小陈实力不俗，双拳舞得密不透风，我脚下连点，身形摇晃，左抬右挡，一拳未挨。金剑宇按捺不住，口中喊着：“别打了，别打了，都是朋友。”暗地里却朝我挥拳：“加入了战团，都是自己人，差不多行了，行了。”他明着劝架，暗地里连出几记阴狠的爆肝拳，却都被我扭腰闪过。若他手里真拿着匕首，这2下怕是要在我腰上开个窟窿。发现我实力不凡，金剑宇暗自心惊，随即萌生退意。可正发现我实力不凡，金剑宇暗自心惊，随即萌生退意。可正当他想退时，砰啊！金剑宇后背结结实实挨了一拳，爆发出惨叫：“小陈，你干啥了？”“哥，我没注意。”“行了，行了，别打了。”金剑宇气急败坏，试图拿出前辈的威严叫停。我和小陈异口同声应下：“好。”嘴上答应，手却没停。我和小陈的拳法步伐将他牢牢粘在战团中心，让他想撤都撤不出。我吼道：“你先退！”小陈丝毫不让：“你先！”金剑宇又挨了2拳，刚想借机撤退，又被我们俩伸出手臂捞了回来。他迫不及待地提议：“倒数3、2、1，你们同时停手。”好，2人齐声道：“3、2。”我就知道你不会停。我和小陈再次默契齐呼。金剑宇终于察觉不对劲了，因为我和小陈彻底不装了，所有攻击全锁定了金剑宇。回想起小陈装模作样联络赵谦的画面，他如梦初醒，上了你们2个小崽子的当。金剑宇慌忙招架，双拳难敌4手，连掏匕首的机会都没有，左右脸接连挨拳。小陈嘴里还不停：“哥，你快退，我来对付他。”紧接着就是一记凶狠肘击。哎呀，怎么连学生都打不过啊？我们的配合越发娴熟，小陈抽空甩出一记响亮的耳光：“哈哈，哥，你急吗？叫你2声哥，真把自己当哥了。”金剑宇被揍成了猪肝色，气得怒吼：“够了，你们2个2打1算什么本？”我的一记下勾拳让他差点把舌头咬断，嘴角当即溢出红丝。小陈的精神攻击还在继续，你想单挑吗？单挑个屁啊！2打1，打傻呗！我憋着笑，生怕泄气。不出3秒，金剑宇彻底无法招架，被我们按在墙角一顿胖揍。小陈嘴里的垃圾话更是没停过：“你说我什么问题？你看你这熊样，这么大岁数了学人来抢劫，工地不要你了，老婆跟人跑了，老本也都飞了。”金剑宇被这番羞辱气得七窍生烟，恨不得把我们撕碎，却毫无办法。
他每一次试图反扑，都被我一脚无情的踹回墙角，单方面虐打了整整2分钟，我们才停下手。呼哧呼哧，走廊里满是金剑雨破风箱般的喘息。你们！他愤恨的刚要破口大骂，见我抬起脚，吓得下意识缩成一团。我蹲下身，直视着他的眼睛，冷声问道：“你们的目的到底是什么？”目的？金剑雨皱起眉头，反问道：“你不是知道？”啪！小陈一记响亮的耳光扇在他脸上，用缴获的匕首指着他：“我正阳哥问你话呢，问你什么答什么，懂不懂？”金剑雨彻底放弃了反抗，他意识到我已突破武者境界，哪怕他巅峰时也不是对手，何况现在浑身剧痛，骨骼断裂，面对威胁，他只能无奈点头。目的不就是这些炼体丹吗？不然你们一个断裂，面对威胁，他只能无奈点头。目的不就是这些炼体丹吗？不然你们一个学校有什么好抢的？我继续追问，这些炼体丹对于赵谦来说没有意义，他能击败宋晨老师，至少是3级武者上的水准，他要炼体丹做什么？是为了钱吗？金剑雨摇头道：“钱没有意义，实力才有意义。麾下多出20名武者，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闻言我不由得侧目，武者皆由武者协会统一管辖分派任务，而你说他赵谦麾下，你们这是要进空洞去？金剑雨没有吭声，算是默认了。是。小陈气急反笑，连人都不做了，这要是真让你们干成了，贺成可就出名了。区区6级空洞城市出了一大堆人类叛徒，我真笑死了。金剑雨垂下头，闭口不言，脸皮再怎么厚，也没办法坦然面对叛徒的身份。接着我又盘问了赵谦的具体身份、刀客的情报以及信号屏蔽器的方位，可作为最底层的劫匪，他一问3不知，甚至连刀客的存在都没听过。小陈烦躁地用手掌一次次拍着金剑雨的脸，怎么这也不知道，那也不知道啊？赵谦把你当炮灰了，有感觉吗？金剑雨，金剑雨，谁给你起的名？真不吉利。说完，小陈一记重拳砸下，直接将他打晕了过去。随后，陈军直起腰，看向了我，牛逼！没想到咱们这届第一个武者是你，不过之前怎么没听过你？你哪班的？17班？17班吗？还真没注意到有你这号神仙。陈军满脸好奇，似乎不明白我怎么一直这么低调。同样是练拳的，他显然感知到了我拳头的分量，但眼下态势紧张，我正被追杀，他必须尽快提供情报。我就长话短说了。陈军语速极快，他简单讲了混进劫匪队伍的过程，并摸透了馆内劫匪的部署。被抓的学生都被关在了中控播音室。最关键的是，我从他口中得知，宋晨老师没死，宋晨没死。赵谦当时和宋宇谈判，要求就是让宋宇在发言之后可以去见他二叔，我都在耳机里听到了。宋晨是宋宇的二叔，这有什么好惊讶的？他们都姓宋。中央播音室防守的怎么样？我没进去，但肯定不会有太多人。如果监狱哥说的没错，那里面最多也就2、3个人。你意思是打算去救宋主任？我一时间没有开口，大脑飞速运转，权衡着2个计划的优劣。很快，我捋顺了思路，我需要你的配合。怎么配合？是这样，听着我的计划。陈军不断点头，嘴角勾起兴奋的笑，眼睛放出光来。好，就听你的。体育馆内还没找到吗？赵谦等得不耐烦了，不断看着时间来回踱步。按计划，他早该开始下一步行动，现在却连1枚炼体丹都没拿到。安全时间临界点越来越近。嘿，谁能回答我一下？搜查进度怎么样了？无线。安全时间临界点越来越近。嘿，谁能回答我一下？搜查进度怎么样了？无线频道很快回应。西侧无异常，东侧走廊也没问题。赵谦啪的拍在脑门上，都没问题。他们难道还能隐身吗？一男一女，而且还拎着个手提箱，目标这么大，怎么可能就找不到？哪怕是情绪稳定的他，现在也抓狂了。就在这时，无线电频道里突然响起急切的声音：“赵哥，我这边是东侧走廊，刚刚汇报没问题的就是那个小子，他朝着北面出口去了，他要从北面出口突出去，他手里提着那个箱子，他已经成为武者了，我根本拦不住他。”赵谦瞳孔猛缩，我竟然突破了，才这点时间，速度怎么可能这么快？事实摆在眼前，北门的人手绝对拦不住一个武者。他立刻联系谢俊，他在北门，杀了他，把箱子拿回来。走廊长椅上，谢俊换上了17中的校服，抱刀闭目调息，那一掌仍让他胸口作痛，狮吼功余波也让太阳穴阵阵发紧。他承认之前轻敌了，接下来他要确保一击必中。当听到关于我的行踪时，他猛地睁眼，豁然起身，化作骤风向北门掠去。谢俊用最快速度赶到北门，守卫们见状松了口气，他没理会旁人，径直走到东侧走廊入口。他从西边来没见着我，断定我会从东侧现身。他抱着刀，脸色阴沉地等待猎物上门。一名劫匪上前示好提醒，那小子已经成为了武者，您小心一些。谢俊冷冷瞥他一眼，成了武者，那又如何？谢俊在空洞内战斗多年，经验体魄全面占优，怎会忌惮一个刚晋升武者的学生？他死死盯着走廊。可就在这时，通讯频道中却突然响起声音，刚刚的消息是假的，他的实际目标是南门。谢俊一愣，消息是假的？赵谦回应道，那小子拿到了我们的通讯器，刚刚是故意调虎离山，他现在应该已经从南门突出去了。知道了。谢俊面不改色，即刻朝南门赶去。半路上，他看到了被我击倒在墙边昏迷的劫匪，但他脚下未停，全速奔袭。赶到南门时，谢武和吴山倒在原地，守门的2名劫匪也被打昏，毫无反抗痕迹。能这么干脆利落地解决此2人，证明我刚才确实就在这里。谢俊踏出南门，回身跃上4米高的屋檐，极目远眺。南门外停车场一览无余，毫无遮挡，若有人逃离，绝对逃不过他的眼睛。可外面一片死寂，根本没有提着手提箱狂奔的身影。谢俊立刻向赵谦汇报，这里没见到人。听到这话，赵谦心底咯噔一声，没人。谢俊没发现我，意味着什么？难道我根本没离开体育馆？这又是一次调虎离山。赵谦下意识看了看时间，伴随着秒针跳动，他的心跳开始加速。又是一次调虎离山。赵谦下意识看了看时间，伴随着秒针跳动，他的心跳开始加速。就在他焦头烂额时，无线频道里又传来声音：头这边，别，住手！紧接着便是一声痛呼啊！听到这声音，赵谦明白又被耍了。我看出了他人手不足的短板，正不断在痛点上发
起攻势，他完全被我牵着鼻子走，哪怕情况不妙，赵谦心底竟有一丝庆幸，至少我还在管理。他深吸一口气，尽量保持平稳。那小子又去了北门。谢俊强压下对情报准确性的质疑。了解。他纵身落回南门口，刚迈出2步重返北门，却猛地停住脚步，回头望向停车场。他觉得不对劲，停车场里除了那辆护送炼体丹的黑色轿车和几辆校领导的车，再无其他，一切如常。谢俊无法理解我的行为模式，有机会逃脱为什么不走？一个学生凭什么冒着风险与他对抗？他脑海里浮现出站在南门前的我，向前生，返回死，我为什么要回去？在他看来，我做出返回的判断简直蠢到了极点。谢俊嗤笑一声，无聊的英雄游戏，他不再多想，至少此刻可以确认我正在北门。唰，他再次爆发速度，化作一缕残影消失。南门前重归寂静，一阵风吹过停车场，黑色轿车里，陈军的眼睛从仪表盘后浮现，确认南门无人后，他彻底探出头，重重靠在椅背上，大口喘息，嘴角带着解放般的笑容。几分钟前，他用伪装身份来到南门，打昏2名虚弱的劫匪，战战兢兢地在他们身上翻出车钥匙，刚拿到手，走廊便传来极为骇人的轰隆声。陈军手忙脚乱冲进车内趴下，几乎是同时，谢俊便站定，将视线扫了过来。那种高压之下心跳加速的刺激感简直大到爆炸。陈军深吸了一口气，好了，让我看看，可别耽误了李兄创造的时机。他踩下刹车，按下了启动按钮，看着仪表盘亮起，他满眼喜色。这时候，我们探讨计划时的对话又回荡在他耳边：李兄，你怎么知道钥匙在尸体上？因为他是从驾驶位上下来的。那万一是蓝牙钥匙呢？手机启动的那种？没有那么多万一。那车是武道协会的车，是公用车，他们一定会带钥匙，区别仅在于是什么样的钥匙而已。而我们的问题是，你会不会开车？我们的问题是，你到底会不会开车？我当然会。你瞧不起谁？虽然陈军只开过500米私域，早就忘了怎么开，但大话已经说出口，断然就没有放弃的道理。他系好安全带，一本正经地握好方向盘，嘀咕着口诀开始操作。可就在车子刚动了一下时，他却猛地踩下刹车，盯着方向盘中心，他试探性问道：“小安，小安。”片刻，一道悦耳的女声响起：“来了。”盯着方向盘中心，他试探性问道：“小安，小安。”片刻，一道悦耳的女声响起：“来了。”主驾请说。当车在助手出现的那一刻，陈军眼睛亮了。导航去，鹤城市武道协会。好的，已为您规划路线，请选择。好的，正在出发，全程32公里，预计40分钟。请。小安，小安，我在。打开自动驾驶。好的。当这辆车平稳顺滑地开出停车场时，陈军已经笑出了声。正当陈军笑出声时，我正趴在通风管道里匍匐前进。我们的计划叫双管齐下，我深知取胜方式不止一种，不想犯病和那刀客拼命。刚才刀客朝北门冲去，说明陈军没事，但回想起来时的对话，我还是觉得有些担心。我当然会。你瞧不起谁？你会开车就太好了，到时候我从北门帮你把人引开，你开车直接离开这里，去武道协会求援。这样吗？可是我们为什么要开车？我跑得也很快，比2级武者还快吗？我有抢跑优势，没用的。我是武者，我知道差距，可只要能跑出去一段距离，找到信号就行，不是吗？打电话报警，一切不就都结束了？道理是这样，但咱们没办法确认信号屏蔽的范围，再谨慎一点。我们甚至没法确认信号屏蔽的方式。我觉得这些事情还是稳妥点为好。我还记得当时陈军脸上的欲言又止，他应该没逞能吧？既然他已出发，只要武道协会得知此事，赵谦的目标就注定会失败。想投奔空洞，纯属做梦。这次轮回似乎正在朝向好结局发展。思绪被一股灰尘味打断，既视感再次汹涌而来。我有些无奈，既视感还在。看来之前的我也挺聪明的。我苦涩地笑了一声。既视感的存在意味着我仍在朝着死亡结局进发，但我必须积极起来。毕竟我已经成了武者，或许这次能活下来呢。来到东侧走廊中部的一处通风口，我仔细观察了一段时间后，悄无声息地落地。与此同时，柜子里的梁香怡醒了，她也成功突破成为了武者。对于感官的提升，她表现得相对平和。毕竟对天才少女来说，成为武者是一种必然。8极拳、文武相济的教育也造就了她乐天的性格。很快，她发现我已经不在柜子里了，看了一眼手机，她一惊，已经过去这么久了。但马上她就意识到自己安全肯定是因为我把箱子拿走做了诱饵。她没事吧？应该没事。她心底暗叹，两人竟在无护卫、外有死敌的情况下仓促吞下炼体丹，真是无知者无畏。吱嘎！就在她这么想时，柜门突然被从外部拽开，刺目的光芒直射进来。梁香怡心中咯噔一声，身体下意识展开攻击，内蕴绷紧的一记点喉指瞬间戳出，白嫩的小臂倾斜上刺，想要瞬间废掉对手的行动能力。而最稳妥的计划了。梁香怡听着，神色复杂的皱了皱眉，她摇摇头，开口道：“你没懂我的意思。我是说，她本想问我为何要在这个时候成英雄，但看着我的眼睛，她突然将那些太过现实的话咽了回去。我疑惑追问道：你的意思是？”梁香怡回过神来，展颜一笑道：“我的意思是，咱们还是得保证自身安全为最优先。”这笑容好看至极，哪怕是我也不由得微微失神。但我马上回过神，点了点头。那当然，如果力有不逮，我们就撤。梁香怡点头，比出手势 OK。谢俊站在北门外的路灯上，环顾四周，停车场规模极大，他却没有看到预料中的目标。毫无疑问，我又一次选择了返回体育馆。他怎么也无法理解我的行动模式，但摆在眼前的事实是，他正被一个未成年的学生连续戏耍，这让他怒火中烧。他深吸几口气，明白只有将我彻底解决，才能平息内心的愤怒。跳下路灯，重返北门正厅，看着那些被我击昏的同僚，谢俊心中明白，我正在实战中飞速适应武者与非武者之间的差距。虽然对我恨之入骨，但他不得不承认，我的确是个不可多得的天才。至于此时，他得先把情况告诉赵谦。他按动耳机，北门也没看到他的踪迹，他应该是在解决了你的人之后，又返回了场馆内。赵谦沉默片刻后才问道：“你确认他回来了？”谢俊道：“
我赶来的速度很快，没在外面看到他，应该可以确认。赵谦沉默片刻，似乎在挣扎什么，在一声轻微的叹息后，他开了口：原定计划终止，现在开始执行第2计划，阵线收缩。很遗憾的通知各位，我们可能不得不沾点血了。听到通告，劫匪们表情各异。既然目标是叛逃，出现对同胞出手的情况也是不得已。谢俊面上并无表情，他知道局面早在梁香怡拉着我从南门逃走时就已经失控了。原本谢俊兄弟俩只是计划里确保手提箱交接的一环，如果不是我和梁香怡，他们根本不会暴露。在原计划里，他们只需顺手杀掉我们2个目击者即可。但现在他不仅没能解决我们，连手提箱也不知所踪。因为没拿到炼体弹，赵谦只能被迫选择更冒险的方案，全面封锁体育馆。现在赵谦的胜算正随着时间流逝而降低。谢俊不禁自问该何去何从，他沉默地拉上了北出口沉重的合金大门，就像在武道上无法更进一步，便被丢弃在角落执行最危险的任务一样。谢俊收回视线，转身朝南门去了。通过劫匪的无线频道，我和梁香怡都听到了赵谦的话。我知道他这所谓的沾点血，就是说给我听的。按照眼下的情况，到了最后，赵谦势必会以此威胁我交出箱子甚至生命。可他并未最后捅破那层窗户纸。我皱起眉头，开始琢磨。没过多久，梁香怡的声音从身后响起：李正阳，你说他为什么不用人质威胁咱们露面？果然，他也在考虑相同的事情，可能他也害怕吧。我回答。梁香怡疑惑：害怕？他怕什么？我道：害怕手上沾了太多同族的血。闻言，梁香怡瞳孔微震，懂了我的意思。你的意思是，现在同学们还觉得事不关己，可一旦赵谦真的那么做了，事态很快就会失控，所以不到最后一刻，他也不想迈出这最后一步。但保不齐还有什么别的原因，或者他也不愿意没有人性到那个地步。这么说着，我心里也越发凝重。如果到了最紧张的时刻，赵谦真的用同学性命逼我交出箱子，我要怎么做？箱子当然要交出去。我皱起眉头，如此想来，箱子好像变得不重要了。那为何不早点交给他们了事？想到这里，我猛然回过神来，这就是赵谦想让我得到的结论。他故意让我听到这些话，用这说一半留一半的暗示触发我的思考。越是思考，就越会走向他想要的答案。好一个阳谋！不得不承认，哪怕意识到这是谋划，我都想把这个烫手山芋扔了。但我岂能如他的愿？敌人反对的，就是我要支持的，绝不能让他的如意算盘得逞。念及此处，我立即摆正心态，不再去想那些有的没的。也不知道陈军那边怎么样了。谢俊看着南门上的纹路，突然觉得哪里不对劲，他粗暴地猛拉开大门，看着外面空荡荡的停车场，脸色难看至极。车呢？什么？开车？他怎么会开车的？不是，你不是说他没有离开体育馆吗？赵谦第一次失控，在木地板上焦躁地来回踱步，脑子里一团乱麻。谢俊趁着他沉默，进一步解释，在北门动手的是李正阳，我很确定他没有离开体育馆。赵谦立即反应过来，李正阳频繁移动只是为了争取时间，真正驾车逃跑的是一直没露面的陈军。好一个调虎离山，偷梁换柱。赵谦怒极反笑，从牙缝里挤出这几个字。他略作思考，随即问道：手提箱呢？你说确定李正阳没有离开，那手提箱呢？谢俊没有吭声。联络频道里传来赵谦深吸气的声音：好，我知道了。他重新回到了那个面不改色的强大武者状态。副校长陆斌将赵谦的情绪变化看在眼中，深知他已在心底做出了某种极度危险的决断。陆斌咬咬牙，又一次劝道：你到底想做什么？你拿了那炼体丹又能有什么用？赵谦，亡羊补牢为时不晚啊！亡羊补牢为时不晚。赵谦看着他，嗤笑了一声，意思是你现在想要补牢了，你不觉得太晚了吗？陆斌重重地叹了口气，想起了20年前接到的那个蛊惑电话。陆老师，如果你有办法空出来一个炼体丹的名额，那你女儿的腿我一定能续上。为了女儿刚起步的人生，陆斌最终做出了选择。等他略微失神后想要再劝，却发现赵谦已经不在眼前了。课程武道协会办公大楼外，一辆黑色轿车飞驰而至，车还没停稳，陈军就解开安全带，踉踉跄跄冲下车，3步并作2步跃上台阶，撞开大门冲进1楼办公大厅。一名女性工作人员迎过来笑盈盈道：您好，请问有什么能帮您的？你听我说，现在在洛丰体育馆正在发生一起劫案，现在已经出现了伤亡，你快通知会长。我跟你说也没用，让能管事儿的来，快！女接待员愣了一下，恢复微笑。好的，请稍等。她快步走向柜台，和一名身形强悍的寸头经理轻声交流。陈军心底松了口气，那经理从柜台出来，正朝他走来。陈军等不及主动迈步，可紧接着一只手搭在了他肩膀上，将他死死定在原地。一道平和温暖的耳语声在他耳畔响起：别动，我是赵谦。陈军仿佛石化般僵在原地，瞳孔巨震，全身激起一层鸡皮疙瘩。他怎么可能追得上？寸头经理已经走到面前，赵哥。经理对赵谦点了点头。陈军瞪圆了眼睛，心瞬间凉了半截。寸头经理态度友善地问：来办事儿，您一个电话就行了，不用亲自来。赵谦平静地微笑着看了一眼陈军，是自家弟弟的事，我带他来申请那个证，还是亲自走一趟，免得给你们添麻烦。经理恍然大悟，看向陈军的眼神里生出些许怜悯。陈军瞬间明白他们在说什么，强烈的危机感逼出了前所未有的勇气。他立马吼出声来：我没走火入魔，这就是那个劫匪，洛丰体育馆，他是那些劫匪的头子，我不是武痴，我是17中高33班的学生陈军。大厅安静下来，所有人看了过来，赵谦却用略带安慰的温柔声音说道：
道：“对对对，小点声，没人说你是舞痴。陈军，小点声说话行吗？室友结案，哥带你去报案了。”经理也向四周摆手：“没事没事，都别看了，办自己的事吧。”周围人连连摇头，眼神里满是同款的怜悯，绝望感在陈军的血液里蔓延。他大骂道：“赵谦，你想要抢炼体丹，你想要叛逃，你这人间人类叛徒，空洞走狗，有种杀了我！”寸头经理一皱眉道：“你这孩子怎么说话的？”“没事没事。”赵谦无奈一笑：“你是真不知道你哥多厉害啊！你应该更敬重他，就在多厉害啊！你应该更敬重他，就在上个月赵哥去空洞里执行的那个危险任务，你永远不知道。”陈军感觉自己的血都凉了，百口莫辩，他彻底成了别人眼中走火入魔的舞痴。他眼神发狠，猛地深吸一口气，盯着经理快速开口：“我根本没病，你听好了，我叫陈军，我父亲是陈如山，我母亲是李希，我没有。”话未说完，他便被赵谦一指点晕，瘫软在对方怀里。赵谦面带和善无奈的笑，叹了口气：“哎，又犯病了，这状态，这证今天看来是没法办了。”那经理叹口气：“真是辛苦你了，赵哥。哎，这孩子也是个可怜人。”赵谦摇头，没再多说，半搂着昏迷的陈军走出了协会大门。陈军悠悠转醒，他正坐在副驾驶上，窗外陌生的景色飞速倒退，想必是正在返回洛风体育馆的路上。挺不错的，有我当年的风范。听见赵谦的声音，陈军毫不掩饰的冷哼：“我和你可不一样，我不会当叛徒。”赵谦呵呵一笑，并不在意，他确实欣赏陈军在屈辱中迅速清醒并尝试破局的定力。还有陈军，在赵谦眼里都是极好的苗子。陈军不想让怡然自得的赵谦太得意，虽然没向武道协会传达情报，但他终究完成了一部分计划。不知道你在得意什么？你的计划都完蛋了，知道吗？我早就报警了，就算是武道协会不派人去，警员也会去核实情况的，只是时间早晚问题罢了。赵谦道：“你太急了。”“什么？”陈军错愕。赵谦道：“要是你能再过2个路口再打那通电话，或许我还真有点麻烦。”陈军猛地坐直，却因手脚被缚只能狠狠拽动安全带。“你以为只有信号屏蔽装置吗？我们控制了附近3公里以内的所有基站，你打出去的电话，接线员是我的人。基站。”陈军满脸难以置信，脑中想起了我的话：“我们不确定对方屏蔽信号的方式是什么。”他心底懊悔，只差2个接口而已，还是太心急了。车子突然停在一处陌生的荒郊野里，陈军神经紧绷，难道要在这杀人灭口？赵谦看向他，手提箱不在你这里。陈军直视他：“你猜？”赵谦继续问道：“这是李正阳的主意。”陈军冷笑：“你猜？”赵谦不需要猜，暗中数次交手，我连续破局打乱他的计划，这当然是我的主意。在他眼里，陈军是不错，但和我比起来，还是差了点意思。他继续问道：“你出来报案，那李正阳在里面谋划什么呢？”陈军当然不会说，可赵谦已抛出下一句：“或许他想要营救什么人。”看似疑问，实则笃定。陈军眉头一皱，一时不知如何作答。这反应直接印证了答案。赵谦没再多问，推门下车，看着他绕过车头拉开车门，解开自己的安全带。陈军紧张的要命：“你要干嘛？”赵谦笑着抓住他的肩膀，问道：“你坐过过山车吗？”“什么？”话音未落，一股巨力袭来，陈军竟被赵谦一把扛在肩上，还没等反应，两人便轰然起飞。赵谦拔地而起，一跃2、3层楼高，直接在楼宇间高速穿梭，狂风呼啸，陈军四肢失控，视线模糊，强烈的失重感伴随着满嘴灌风，这可比过山车刺激得多。在高速移动中，陈军恍然大悟，2点之间直线最短，3级武者不必沿道路行进，硬生生靠走捷径追上了车，计划一个没完成。陈军心底遗憾，但转念一想，自己这番行动引走了赵谦，若是我的话，我应该不会放过这个机会吧。一段时间前，赵谦截获了陈军的电话，立刻离开体育馆前去拦截。他刚走，中控播音室的门就被推开，2名劫匪一左一右守在门侧，头真是糊涂了。那个学生已经成了武者，咱们2个怎么守得住？他们要是真的来了，行了，那不是说了还有谢哥呢吗？头强调了，咱们的主要作用就是将消息汇报出去，哪怕打不过，至少通报的机会是有的。那倒也是，说起来还没有正式和武者交过手。当啷，一道突兀的金属碰撞声打断了对话，2名劫匪下意识仰头，只见2道黑影一跃而下，他们本以为能有通报时间，却没料到是天上来敌，砰砰砰，毫无反应空间。我与梁香怡一人一个，干脆利落击昏了劫匪，2人瞬间翻着白眼扑通倒地。梁香怡确认他们失去威胁，这才看向我：“你小心点吧，差点被我搞砸。”本想在通风管道多听几句，却因弄出动静只能提前出手，抱歉。我们一起看向大门，门后便是此行目标。本以为是场攻坚战，不曾想如此轻松。结合情报与劫匪的对话，赵谦显然去追陈军了，谢俊则在压制教师。赵谦手里已经没牌可打，防守稀松也在情理之中。走吧，我上前一步，深吸一口气，推开了门。吱嘎，中控播音室的全貌展现在眼前，老旧的调音台，杂乱的线缆与椅子，可偌大的播音室里，需要解救的同学和宋晨老师竟连个影子都没有。梁香怡意外道：“怎么没人？他们把人转移走了。”我也皱眉，不应该，不然那2个家伙在看守什么？环顾四周，我目光锁定了一处盲区，在那进门右手边还有一扇不易察觉的门。我加快脚步走去，梁香怡紧随其后，脑中飞速盘算当下战局。赵谦不在，宋晨就是最高战力，只要救出他，就能形成绝对优势。趁赵谦赶回前终结一切，机会就在这10几分钟的窗口期。可我却乐观不起来，那种该死的既视感仍在心头挥之不去。我迫不及待想得到答案，脚下又快了几分。砰！我粗暴地推开门，一股刺鼻闭塞的污浊气味扑面而来，让人窒息。
息，昏暗狭小的杂物间内，地上坐着7个人，嘴封胶带，手脚被束带死死绑住。我看他们都很面熟，全都是趁乱跑出来的尖子生。然而这里面并没有宋晨，我眉头紧锁，面对他们充满敌意的视线，我知道他们误会了我的身份，毕竟我并非名声显赫的天才。来不及解释，我立刻蹲在一个大个子身边，一把扯下他嘴上的胶带，刺啦！宋晨呢？宋宇表情微变，看到跟进来的梁香怡，意识到我并非劫匪，先回答道：“我不知道，不知道。”我意外至极，手上动作没停，掏出匕首割断了他的束带。不知道。宋宇瓮声瓮气地说道：“他们承诺让我见我二叔，但最后也只是把我扔在这里而已，我被骗了。”宋宇被解绑后，帮着我给其他人松绑。梁香怡因房间逼仄退了出去。很快，所有人重获自由。他们走出杂物间，大口呼吸着新鲜空气，纷纷拉过椅子坐下，耷拉着脑袋一言不发。我和宋宇最后从杂物间出来，看到那些同学身上带伤，杂物间的地面上有着明显的暗红痕迹。宋宇解释道：“他们烧了一种香，我们都中招了。我个子大，还好一些，其他人的状态都不太对劲，抱歉，一时半会帮不上忙了。我不太关心这个，我的目标是宋晨，那是3级武者的战力，是计划中最重要的部分，优先级最高。”我立刻继续追问道：“你不知道的意思是，你们自始至终都没有见到宋晨？”宋宇点了点头。是。我继续道：“有其他的消息吗？任何情报都好。”宋宇摇头：“我也想有。”眼见如此，我捏了捏眉心，窗口期极短，我根本耽误不起，必须用最快速度找到宋晨，才能解决目前的难题。宋晨到底被关在什么地方？难道播音室有暗门？我扫视四周，仔细搜索，显然时间不够。靠在杂物间的门框上，在混合着霉味、香味的污浊空气里，我察觉到一丝不对，铁锈味似乎更浓一些。看着地上的痕迹，又看看屋外几人的伤势，我的脸色越发阴沉。梁香怡注意到我的表情变化，立刻问道：“你发现了什么？”我低声道：“他们没有那么大的出血量，这血迹不是他们的。”我的视线落在那张巨大的调音台上，调音台向第二个杂物间，上面不仅放着播音设备，还有许多同规格的麦克风摆成一排。走到调音台前，手指在桌面上抹下一层灰尘，而麦克风和杂物上的灰尘却相对较少。视线顺着手指向木质柜子挪去，答案已呼之欲出。我来到柜前，将柜门打开一道缝隙，看到里面的光景，我瞳孔猛震，心跳漏了半拍，哪怕早有准备，却还是头皮发麻。我看到的正是宋晨的遗体，他诡异地歪着脑袋，双目无神低垂，四肢极不自然地扭曲着，像个被粗暴塞进收纳箱的巨型娃娃。那致命的贯穿伤触目惊心，赵谦根本没想留他性命，这种伤势足以摧毁心脉。也就是说，赵谦和宋宇当时的所谓交易本就是骗局。我以此为基础设计的计划，从一开始就错了。我悄无声息地合上柜门，单手撑住矿岩，竭力压下心底翻涌的震撼。难怪赵谦对这里不重视，因为就算我营救成功这些同学，也无关大局。赵谦连自己人都骗，绝大部分劫匪都认为宋晨还活着。隔着一扇柜门，我寄予厚望的人已然凉透了，计划戛然而止。我必须立刻转变思路，掏出手机看了一眼时间，心中急速盘算着赵谦还有多久回来，大概有30分钟。30分钟，这个时间让我突然想起什么。梁香怡突破到武者，差不多也是30分钟，就是说，在赵谦返回前，屋里的其他人都有机会成为武者，算上我，梁香怡和其他7名候补武者，这9名武者能否掀起风浪？我再次看向那只手提箱，眼神复杂，原本被刻意忽略的选项重新浮现，还剩18颗炼体丹，给他们分7颗，还剩11颗。这11颗与其留给赵谦，不如我自己用了。想到这，我表情越发复杂。我知道炼体丹绝不能多吃，一方面毒性极大，多吃无异于饮鸩止渴；另一方面，成为武者后炼体丹效果递减，只会累积毒素。但对我来说，这似乎不是问题，死亡只是下一次轮回的开始，而这轮提升的实力可以累积。可这结论只是推测，我始终相信轮回，却从未把当下当作死局。我坚信必须怀有希望，才能真正打破轮回。可现在要彻底放弃希望，以败亡为目标。既然奔着死，为什么不一口气把18颗全吃了？我咬了咬牙，立刻打消这个念头。一旦心底有了放弃的念头，自毁倾向将再难抑制。不能真把自己的命当作下一次轮回的垫脚石。若能多出7名武者，或许能在这决战时刻创造变数，哪怕最后真要死，也得创造更多的既视感。何况我早做好了直面赵谦的准备，要在毁灭与新生间寻找平衡。我意识到这些念头出现的顺理成章，多半是我在无数次轮回中总结出的经验。我不再多想，飞速确立接下来的行动方针，转身看向仍在恢复中的同学们。各位，闻言，他们抬起头看向我，而我抛出了那个极具吸引力的建议：你们想成为武者吗？此话一出，房间里连呼吸声都停了一瞬。刚刚发现宋晨遗体时，梁香怡就跟在我身后，自然也从缝隙里看到了那幅光景，看到宋老师在柜子里的模样，他心中一惊，大脑空白。他曾接受过宋晨的指导，他平日怡然自得的模样，与此刻的灰败重合，让梁香怡感到极不真实，甚至有些恐惧，并非害怕死亡，而是担心未来。随着遗体被发现，我的计划彻底告吹，失去3级武者战力，别说赵谦，连那个刀客我们都不是对手。接下来该怎么办？而我的话让他从恍惚中脱离出来。你们想成为武者吗？他意识到，就在他担忧时，我已做出了判断，想到了新对策。可这方法真的可行吗？梁香怡立即提出了担忧，那太不安全了。服炼体丹之后，可不是每个人都像你一样能在3-5分钟里就醒过来，万一在过程中遇到危险，那简直是在找死。已经历过一次后怕的他，不想让其他人跟着冒险。而听到梁香怡的话，其他人瞪圆了眼睛，惊呼声随之而来。多少？3-5分钟？你是学生？
生，你刚突破的，哥们你哪位啊？不是，你咋拿到的炼体丹？发生了什么？我没有回答，只是虚压手掌，提高音调将骚乱压下。各位，我们时间有限，诚如梁香怡所说，此情此景下服用炼体丹成为武者，风险极大。然而体育馆南北大门皆已关闭，逃走的选项已经封死，现在已经别无选择，我们必须尽快做出决断。如果不想在这时候突破的，可以退出，但在做出选择之前，我话说在前面。我话音略顿，语气铿锵。如果选择成为武者，我保证在我死掉之前，你们的突破过程不会受到任何影响。但相应的，成为武者之后，接下来的行动必须接受我的安排。我再强调一次，接下来面对的局面极为危险，甚至可能会送命。各位做好了觉悟再选，你们有30秒做出决定。这番话让所有人都正色起来。梁相一看着我，对我的果断与镇定佩服至极。没有退路时就该更果断，优柔寡断只是徒增烦恼。他的眼神变得坚定，心底也安定下来。可对于接下来的情况，他依然难言乐观。我不该阐明危险。这样说完，怎么还会有人加入？30秒的巨大压力足以让人退缩。可这念头刚一生出，便见宋宇举起手来，我跟了。梁相怡有些意外，但一想那是敢和3级武者较纳的宋宇，又觉得正常。可其他人呢？这念头刚一出，武者较纳的宋宇又觉得正常。可其他人呢？这念头刚一出现，几只手接二连三的举了起来，我也跟了。还有我，怕死别考武校，我也跟了。这时候放弃，怕是未来难以成就宗师。算我一个，那我也来吧。一瞬间，7人中有6人点了头，随后几人共同看向最后一个尚未开口的女孩。那姑娘目不斜视地看着我，点头道：“拜托了。”看着举起的7只手，梁相怡瞪圆了眼睛，难以置信所有人都选择跟着我冒险。你们都想清楚了？她下意识地问道。当然，开口的是柳毅，她平静地说道：“承担一定的风险，把命运握在自己手中，总比躲在别人身后祈祷要更好一些。”这位，她看向我，却叫不出名字。这位同学既然做出如此承诺，想来是已经有所谋划。我虽然心中多有疑惑，可情况紧急，把力气用在一处才是正经。其他人都微微点头。当然，这里面要排除宋宇。宋宇冷笑一声：“你这拿腔拿调的，在家也这么说话，总比躲在别人身后祈祷好一些。”他摇头晃脑，阴阳怪气地道。刘一只皱了皱眉，并未理会。这无事让宋宇更来劲了。就在他打算继续时，我打断了他：“时间有限，还是先听我说吧。等你们突破成功后，可能会直接投入战斗，所以在你们开始突破之前，我先对齐一下颗粒度。”我挑着必要信息告诉了他们。当得知赵谦很有可能会用其他同学做人质时，他们的眼神沉重了几分，看向我的视线里也多出了几分敬佩。好了，情况大概就是这样，吃炼体丹吧，大伙！我打开手提箱，将瓷瓶一支支发给几人。就在几人拔下塞子，准备服用炼体丹时，动作却被叫停了。各位，开口的是唐隐月，他身姿挺拔，飒爽利落。只见他举起瓷瓶，潇洒道：“都在瓶里。”众人哈哈一笑，也都举起瓷瓶，都在瓶里。当清脆的碰撞声回荡，7人共同将炼体丹好饮入腹，确认他们都沉浸入体内世界后，播音室里只剩我和梁相怡还清醒着。他立即开了口：“真有把握吗？万一那个刀客真的找来了，你说你来拦住，你想怎么拦？而且那赵谦是3级武者，咱们9个哪怕都成了武者，就足够和他较量了吗？”我没有回答，只是静静把玩着一只瓷瓶。你在做什么？他错愕地问。我要做个实验。我说着，的一声拔出了塞子。喂，根本不给他阻止的机会。我一口把炼体丹倒了进去。梁相怡立马明白了我的打算。你疯了，李正阳，你在找死吗？他冲到我身边，却不敢碰我。我已闭上眼睛，过程再次开始。第2枚炼体丹入腹，成为武者之后，那种质变感没有再次出现。我睁开了眼睛。你怎么样？成为武者之后，那种质变感没有再次出现。我睁开了眼睛。你怎么样？我没事。我看了看自己的手，大概又提升了3成左右。我心底这么评估着，嘴上却问向梁相怡：“你说那刀客的综合实力能比我强多少？是我的几倍？有2倍吗？”梁相怡真的很着急：“你在找死吗？我的天啊，你还想再吃？”他一把将我的袖子拽至肘处，急切道：“看看，看看，你的血管在发光，看到了吗？”我看向手背，静脉血管确实散发着淡淡的绿色荧光，但体感上并无不适，这就够了。我继续问：“刚刚我沉浸了多久？”梁相怡没有回答。你真的想找死吗？就算是对炼体丹的适配性强，你这样也是会死的。我无法向他解释死亡轮回的底层逻辑。好，我不吃了。梁相怡愣了一下，侧目看我：“真不吃了？”我嗯了一声：“真不吃了，但是你得跟我说一下，我刚刚沉浸在自观状态多长时间？”他将信将疑：“也就2-3秒，只有2-3秒吗？连我自己都觉得难以置信。如果只要这么短的时间，那我可以稍作消化再服用下一颗。”此时再看手背，那淡淡荧光已暗淡了许多。梁相怡松了口气，却仍问：“你难不成还打算把这些炼体丹全都吃了？”我点点头，并未避讳。简直疯了！梁相怡蹙着眉头，试图想出个2全其美的破局之法，沉浸在了思考的世界当中。趁此时机，我又吃了1颗进去。这次几乎是眨眼之间，我便从内观世界归来。梁相怡根本没注意到，仅有2成左右的提升了。不过这提升倒是也不小，还剩下9枚的话，应该能勉强够到2级武者的层次。就算是他来了，我也能勉强对付。但我赌谢俊根本无法脱身。赵谦走后，他必须坐镇体育馆，等这7人突破到武者层次，便是反攻的号角。那刚好也是赵谦返回的时间，正是我利用大势翻盘的一刻。既然你的目的是带着20名武者叛逃进入空洞，但如果我把你的人全都干掉，你会怎么选？如果我把炼体丹都吃了，你还能达成目的吗？那时候你只能止损，放弃行动了。这是我目前能想到的最佳计划。然而就在此时，我突然一愣，一股极度不妙的预感瞬间席卷心头，宛如一盆冰
冰水兜头而下。我猛地扭头看向门口，门被缓缓推开，一个穿着17中校服、扛着唐刀的中年男子探头看了进来。看到我时，他的眼神亮了3分，声音阴冷至极：“找到你了。”那2个看门人根本就是引诱我上钩的鱼饵，只要我咬下鱼饵，便相当于是锁定了我的位置。赵谦的计谋达成了。谢俊的视线扫过房间里7个正在破镜的学生，又落在我手里的瓶上，眉头紧皱。赵谦唯一的要里7个正在破镜的学生，又落在我手里的瓶上，眉头紧皱。赵谦唯一的要求就是尽可能阻止我浪费炼体丹，不过对他而言，亡羊补牢为时不晚，何况他终于能报仇了。听到谢俊的话，梁香怡瞪圆了眼睛，心底一片冰凉。面对2级武者，我们毫无胜算。和那些劫匪不同，这刀客是真正动了杀心。他下意识地看向我，而我刚刚又吞下第4颗炼体丹。灵力眨眼间化开，让我回归正常。我感受着体内力量的涌动，开口道：“你不来，我也会去找你，倒是节约我找你出来的时间。”我试图拖延时间，让灵力彻底化开。那股强烈的既视感告诉我，这一幕我已面对过无数次。可以想象，我曾无数次倒在这刀客刀下，但这次不同，我已是武者，借助炼体丹，我们的实力差距正在缩短。现在的我是无数次轮回中最强的个体，我的心率提升，呼吸却变得绵长，身体飞速调整至最佳状态，手背泛起碧翠色的辉光。然而，随着状态提升，我眼前的视线竟开始模糊，毒素加速流转，攻入了神经系统。在生死战前夕出现这种症状，绝非好兆头，但我别无选择，又吞了1颗炼体丹，深吸一口气，朝谢俊勾了勾手指：“来。”见我毫无惧色，谢俊眼中闪过一瞬的难以置信，随即抽刀出鞘，寒声问道：“你想怎么死？”话音刚落，他身影豁然消失，化作一道黑影猛地向我斩来。骤风在播音间爆开，眨眼间他已冲到我面前，双手握刀朝我脖颈平斩。吃过亏的他不再轻敌，这一刀刚猛迅捷，力求速杀。死！梁香怡惊恐地张大嘴巴，这一刀如此狠辣迅捷，他几乎已经看到我命运当场的绝望画面。就在他绝望之际，我忽然动了，猛地后仰闪避，同时顺势一脚踹出，砰！刀锋险之又险地从我瞳孔前划过，而我这一脚将谢俊踹退半步，打断了他的连招。梁香怡脑海中闪过一瞬诧异，我似乎在他挥刀前就开始提前躲避了，但他迅速将这当作错觉。谢俊没空多想，一击斩空后再次逼近，横刀直刺我的心脉。我侧身闪过，试图栖身切入中线，可他经验老道，以退为进，做势在劈。然而诡异的一幕重演，我刚踏出的脚步突兀停止，后撤半步，刚好避开他的刀锋。这小子到底什么路数？谢俊眉头紧皱，这简直像是能预测他的刀路。拉开距离的瞬间，他立刻改变战术，他放弃强攻要害，转而利用速度和经验优势，试图通过不断创造伤口来耗死我。近30年的刀法瞬间爆发，横刀在我眼前舞出残影，仅一瞬，我的手臂、胸口便多了几道伤口。瞬间爆发，横刀在我眼前舞出残影，仅一瞬，我的手臂、胸口便多了几道伤口。而这已经是我在既视感协助下竭力预判的结果。经验的绝对差距让他迅速找到了取胜途径。梁香怡焦急万分，却因我们交手太快无法插手，只能死死盯着寻找时机。我抵抗的越发吃力，如果能够看清就好了。视线极为模糊，毒素和伤势让我的身体产生僵硬的粘滞感，所有动作都慢了半拍。继续下去，我绝对会折损在此。唯一的变数只剩一个炼体丹。为了提醒梁香怡，我拼着身上再添新伤，嘶吼出声。梁香怡猛地回神，她清楚若不照做，这房间里的9个人在劫难逃。她立刻冲去取炼体丹。谢俊却冷哼一声，他一记横斩将我逼退，借着斩空的惯性顺势回环，刀锋一转，直奔梁香怡背后刺去。他早就在防备梁香怡，一旦他敢插手，最先遭殃的绝对是他。那就你先死！眼见寒芒即将刺入梁香怡的后心，我化作一道黑影猛地扑上。谢俊察觉不对，但突刺中已来不及改变发力，我死死撞开他持刀的右臂，令刀锋偏转。趁他重心不稳的瞬间，我一步前踏，迎上他错愕的目光，急速砸出3拳连击，左右勾拳开路，紧接着一记凶狠的上勾拳。这一拳力道极大，竟硬生生将谢俊打得双脚离地。这怎么可能？他怎么可能跟得上我？谢俊心中震撼至极，脑海中猛然闪过一丝骇然，他又提前动了，这家伙到底什么路数？砰！谢俊重重撞在水泥墙上，狼狈爬起，被击飞的大技让他慌了一瞬，所幸我没能立刻追击。他擦去嘴角血迹，握紧刀死死盯着我。此刻我剧烈喘息着，嘴角却挑起了一抹笑意。谢俊死盯着这笑容，心底升起一股被嘲讽的狂躁，心态隐隐失衡。你也配叫武者？昔日的质疑在他耳畔回响，他眼角不受控制的抽动。这是我第一次与武者搏命，没有经验，缺乏技巧，素质低劣，但凭借无数次轮回遗留的既视感，我终于向他挥出了反击的拳头。这一拳更是向我这该死的命运挥出的。我脸上的笑容源于突破宿命限制的狂喜，因为刚刚那一记上勾拳陌生至极，既视感并未与现实重叠，就像重温老电影时意外看到了全新的片段。我猛然意识到，若能击败他，那扇锁死的大门就能打开，就能彻底粉碎他们的阴谋。无数次的败亡和轮回正在汇聚于此刻，我从未如此渴望胜利。我深吸一口气，接过梁香怡递来的第5颗炼体丹吞下，灵力瞬间爆开，须臾间我重回巅峰状态。而这一次，眼前的模糊竟变得清晰了许多，我这才惊觉。须臾间我重回巅峰状态，而这一次，眼前的模糊竟变得清晰了许多，我这才惊觉，那并非单纯的视线受阻，而是一道道如线条般的事物。仔细分辨，那竟是一道道正在不断变化的虚影。我心中一震，这是未来几秒的作战路线。就在此刻，我突然心有所感，下意识后退一
一步，谢俊的横刀显直又显地劈在我刚才站立的位置。什么？谢俊满眼震撼地看向我，却见一只拳头已经到了他眼前。砰！毫无花哨的一记直拳，力道极重。这一拳正中谢俊眼眶，打得他眼冒金星，连大脑都随之震荡。谢俊虽难以置信，但经验老道，当即选择后退拉开距离。可他向侧后方撤走的判断早被我捕捉，他刚一退，我的拳头竟已等在他后撤的路上。这一拳狠狠砸中他的侧腰，哪怕是2级武者，受此重击也不由得痛呼出声。我眼前的那些线条正飞速消失，我正走向无数轮回中从未踏足过的可能性，不能放过这个机会。一旦让谢俊反应过来，我必败无疑。趁他病要他命，趁谢俊疼得眼前发黑，我的拳头宛如雨点般砸下，砰砰砰砰。谢俊几次尝试躲闪后退，皆以失败告终。他想用刀逼退我，刚抬起手臂，就被我一拳砸在肱二头肌上，动作被强行终止。他想袭击，被我一记肘击强行打回。他想取臂格挡，我的拳头立刻改变拳路，狠狠命中他的喉结。若非等级差距，这一拳已要了他的命。剧痛与窒息感让谢俊瞬间失去反抗能力。怎么可能？二番战才刚开始，谢俊的反击尝试以全盘落败，尤其是他用刀的双臂，只几个呼吸间，竟连抬手都做不到了。我不曾经历实战，但在木人桩上消耗的岁月并非白费，绝不会给敌人丝毫喘息之机。谢俊的横刀当啷落地，他发辫崩断，披头散发，狼狈至极。武者间的胜负只在一念之间，抢得先机便能以弱胜强。谢俊此刻极为后悔，若非刚刚被那女生吸引了注意力，我怕是已倒在他的刀下。但这世界上没有如果，这抹悔恨成了他昏迷前的最后一个念头。我的拳头终于停下，呼哧呼哧，我大口喘息着，紧攥拳头，看着眼前鼻青脸肿的敌人，依旧保持警惕，直到谢俊翻着白眼，绵软无力地瘫倒在地，我心里紧绷的那根弦才终于松开。扑通一声，我跌坐在地，任凭双手颤抖，汗水滑落，心中却兴奋至极。不需要陈军带着援军回来，我能救下所有人，这一次是好结局。不远处的梁香怡瞪圆眼睛，微微张着嘴巴，她怎么也没想到，我竟然真的赢了。凭初级武者的身份，在1对1的正面对抗，微微张着嘴巴，她怎么也没想到，我竟然真的赢了。凭初级武者的身份，在1对1的正面对抗中，打赢了一个2级武者。就在刚刚，我还遍体鳞伤，根本跟不上那刀客的速度，可现在倒在地上昏迷的，竟然是那个2级刀客梁香怡。梁香怡，沉浸在震撼中的梁香怡被惊醒了。搜他身上的钥匙，我有点站不起来了。他回过神，立刻走到谢俊身边翻找，小心点。我知道，即使谢俊已被击败并被捆住手脚，在一名2级武者身上翻找，梁香怡动作依旧小心翼翼。很快，他不仅找到了那把古色古香的独特钥匙，还翻出了一张证件，注册武者谢俊，等级2级，注册机构鹤城武道协会。梁香怡把东西递给我，问道：接下来怎么办？我的计划还没来得及对他说，刚才就被谢俊打断了。我一边观察钥匙，一边反问：现在几点了？得知是10点25，我心下思忖，击败谢俊没花多久，距离赵谦回来还有段时间，还能按原定计划行动。我随即开口：我们接下来这样。梁香怡很快点头认同，如果顺利，这次结案怕是真的要被我们2人解决。他看着我，忍不住感叹，真是难以置信，像是你这样的人，竟然这么低调，17中竟然藏着这种实力强劲、头脑冷静的高手，他却从没听过。低调是美德，且梁香怡显然不信，她看出了我身怀秘密。刚才的战斗中，她明显察觉了猫腻，但她识趣的没问，她转移了话题。那现在开始准备吗？你怎么样了？我点头，刚一挪动，浑身的伤口便像撕裂般疼，伴随着爆发后的肌肉酸痛。但我强挺着站起，计划的关键是要在赵谦回来前摆平一切，没时间拖延。我看了看自己的手，握了握，除了因服用炼体丹导致血管发出莹莹绿光外，倒没别的异常。随后，我们一起着手筹备接下来需要的东西。我一边筹备，一边在心中复盘战斗时眼前浮现的那些线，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但随着战斗持续，那些线变得稀疏，最后彻底消失。这说明此前轮回中的我根本没走到过这一步。前几次轮回里，并非武者的我，凭无数次绝境的既视感强行与谢俊对抗，那密集到让视线模糊的线，到底是经历了多少次重演换来的？但正是无数次怀揣希望的尝试，才促成了现在的我。除了那些线，还有一件事，既视感消失了。这说明我真的走在一条前所未有的道路上，但这并不代表着过关。我想起了吴山当时的教训历历在目，虽走出新路，终究未能踏出困局。或许某一时刻，既视感便会再次衔接。正因如此，我必须尽快破局。梁香怡的话打断了我的思绪：你练的是什么拳？什么拳？技校拳经。技校拳经哪一版的？新版。梁香怡惊讶地停下手中动作。技校拳经是普及大众的基础教材，实在太普通了，天才们根本不愿选择。他也学过，却从未在我身上感受到过任何技校拳经的路数。这就是真正的天赋吗？他震撼之余，猛地回过神，连忙继续筹备。没过几秒，他又开口问道：宋晨老师的事，你不打算告诉宋宇吗？我回应道：刚才时机不对，不好开口。如果我们都能活着离开的话，到时候也不必由我去说了。梁香怡点点头，手上的麦克风已经通上电。检查片刻后，他说道：搞定。我也按照导播台上的贴片整理好了启动顺序。我点了点头，和他对视一眼，那就行动开始。体育馆内，此时副校长陆斌额头微微冒汗，长时间蹲坐对于65岁的他来说相当吃力。赵谦已经离开很久了，就连刚才盯梢的2级武者也没再回来。老师们无人看管，似乎可以尝试离开，但左思右想，陆斌还是没敢妄动。以赵谦斩草除根的作风，暗中必然还有眼线，普通人绝不能触武者的眉头。嗡！就在此时，一阵
阵刺耳的电流声突然在大厅响起，吵闹的体育馆瞬间安静。陆斌缩了缩脖子，心中惊疑不定。赵谦又要说什么？各位劫匪，你们好，我是李正阳。这声音瞬间在馆内掀起一阵轰鸣，学生们面露惊讶，纷纷交头接耳。李正阳是谁？不认识啊。听声音挺有磁性，可能是哪个武者来谈判的。谈判真没准。李正阳倒是挺大气的名字，然而对于认识我的17班学生来说，脸色皆是一变。他们早知道我逃了出去，本以为我已被控制，却没想到我居然还在外面自由活动。李正阳真是他牛啊，他自己在外面搞事情呢。真是李正阳吗？他那水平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误会你老冯，这声音是谁你听不出来？班主任刘老师同样惊讶至极，他本怀疑我那豪华的体测数据有假，可现在不得不承认，这3年来他对我的关注实在太少。这孩子平日为何要隐藏实力？没等他想明白，旁边的老师拍了拍他的肩膀，刘老师，是那个李正阳吗？你们班的，他那个体测报告是真的？是吧？我也不太清楚了。而陆斌此刻已如石化般待在当场，他一直跟在赵谦身边，从通讯频道的只言片语中深知中控播音室有重兵把守，如今那里居然被我控制了，外面到底发生了什么？但最初的惊讶过后，他脸上立刻布满惊吓，这太危险了，太危险了！这孩子根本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太天真了，这可不是打赢了就能结束的事情，没那么简单啊！2000名被扣押的师生各怀心思，好奇我接下来要说什么，而劫匪们更是满腹狐疑，他们计划叛离人类，早已没有回头路。这时候发生，难道是想劝降？太天真了，反正已入绝境，根本没人会选择投降。他们脸色愈发阴沉，看守出口的几人表情更是狠厉，做好了鱼死网破的准备。我适当停顿，给足他们反应的时间。当馆内再度安静到极点时，我再次开口，我想你们应该已经认识我了，那我就不必自我介绍了。你们的计划已经失败了，赵谦丢下了你们，自己跑了。谢俊已经被我击败，大门的钥匙我已经拿到手，现在大门已经打开，你们有3分钟的考虑时间，3分钟后没有离开体育馆的人，我会去找他。倒计时开始，语音切断。听完这简短的发言，原本准备拼命的劫匪们眼中发狠的戾气瞬间散去了大半。他们怎么也没想到，我给出的竟不是劝降，而是逃生路线。赵谦跑了，他会跑吗？计划失败了，怎么可能？赵谦疯了，这种事情还能反悔？只有成或不成，怎么可能中途放弃？不，赵谦怎么可能放弃？他不会抛下任何人，他不是这样的人。这些准武者甘冒其险，不仅为利，更出于对赵谦的绝对信任。可如今我能在中控台从容播音，本身就极具说服力。正当他们陷入动摇时，耳机里突然传来一个清脆的少女声音：喂喂喂，都能听到吗？时间过去30秒了，是梁香怡。劫匪们当然认得这个原定抓捕目标的声音。时间已经过去30秒了，他们豁然惊醒，为什么赵谦还没发生反驳？如果他还在，怎么可能保持沉默？难道他真的跑了？赵谦身为3级武者，大可遁入深山，可自己如果留在这里死磕，到底有什么意义？要是趁身份没彻底暴露前逃走，至少还有喘息筹备的机会。一时间，残存的劫匪全陷入了抉择，鱼死网破的念头被抛诸脑后。既然有了活路，谁还想白白折损在这里？1分钟，梁香怡的声音再次传来。满脸焦急的副校长陆斌彻底僵住，眼珠瞪得溜圆，只觉激起了一身鸡皮疙瘩。他本就怕劫匪走投无路拉师生垫背，刚才还在心底骂我幼稚，可现在我不仅料到了这一点，甚至抛出了一条生路，直接瓦解了他们的死志。这小子才多大，穷寇莫追的道理谁都懂，能用得这么老辣，绝大多数成年人都做不到。正震撼间，他听见旁边教职工压低声音议论：大门已经打开，赵谦也不在这，为什么我们不跑？那些劫匪肯定控制不住这么多人啊，李正阳控制了中控台，就说了这么2句话，外面的情况到底怎么样？有没有通知到外面啊？这傻孩子，自己先跑掉，通知武道协会才是正事啊，还3分钟呢，他知道自己在干嘛吗？陆斌只觉一股火气直冲脑门，这些自以为是的蠢货，真要是2000人乱跑，光踩踏就得伤亡惨重。闭嘴！他低声怒喝，别捣乱了，这孩子分明是在利用有限的情报极限施压，逼迫劫匪自我瓦解，继续这么下去，这孩子真能把这场惊天危机消弭于无形。此时中控室内，梁香怡正紧盯着时间，别真的给他们3分钟时间，每20秒报一次，他们没心思去确认。他想起我之前交代计划时的话，心中暗叹我的鬼点子实在太多。不知不觉间，他对我这套心理战术已是100%的信任。回过神来，他再次按动耳机，还有1分钟。说罢，他看向身前2名被制服的准武者，微微点头。那2人对视一眼，咽了口唾沫，立刻按通了劫匪频道。我是看守组的，那个女生让我走了。各位，抱歉，你们想等死的话，就留在这吧。短短2分钟时间，不足以解开一道复杂的数学题，更别提让劫匪做出完美抉择。其实并非没人看出漏洞，若一切已尘埃落定，为何由一个学生开口谈判？但劫匪们面临的核心问题是，如果不逃，万一武道协会的人真来了，连逃命的机会都没了。所以，当耳机里传来焦急的声音后，雪崩开始了，保住小命最要紧。负责看守大门的劫匪转身推门，最先撤离。伴随着大门被推开时刺耳的咣当声，那些混迹在人群中的劫匪也咬牙选择离开。一开始学生们只是目视，后来没有一名劫匪面色铁青的离开，便会响起一阵嘘声。劫匪们一个接一个的溃逃，让极少数知道赵谦还会回来的人见大势已去，也不得不做出撤退的判断。毕竟赵谦哪怕回来，也独木难支。至于那些被我梁香怡和陈军击倒、昏迷至今的劫匪，此时已无人看管，学生们围了上去，接下来会发生什么，可想而知。梁香怡看着劫匪们匆匆离开，
开，并不阻拦。藏在角落的手机会记录下他们的体貌特征，他们跑不了多远。他想起我之前说过的话，面对着复杂情况时，这些劫匪一定会优先考虑自己的情况，而不是大局。为什么？因为如果他们不是绝对的利己主义，便不会选择背叛人类。难道就没有例外吗？例外当然会有，但面对着大事，他们不会做那个出头鸟。你说的对。其实此时梁香怡心中极为困惑，像我这样聪明的人，为什么会选择如此命的人？为什么会选择如此冒险的行径？明明我们有好几次机会离开，甚至现在趁着赵谦不在，谢俊被击倒逃离，不用承担任何责任，只需等待武道协会来人即可。起初在思考那个可能救下所有人的计划时，他根本没考虑过逃走的事情，为什么自己连想都没想过？这疑惑只产生了一瞬，便得到了答案。那答案早就不言而喻，只是因为太过顺理成章，才难以察觉。看着现在的局面，这已是最好的结局。他盯着门外，等待可能返回的赵谦。如果他回来，立刻关上大门，这是他的最后一个任务。我松了口气，虽然浑身酸痛难忍，但总算妥善解决了这件事。事态没有进一步发酵，这应该算是个好结局了。念头刚起，我立刻皱起了眉头。好结局吗？宋晨老师就在身边的柜子里，大夫孙哲被裹着白布放在场馆内，吴山老先生还躺在南门废墟中。他们都是好人，吴山先生更是因我而牺牲。念及此处，怎么也不觉得这是好结局。我发自内心的想救活他们，令死者复生。旁人做不到，可我却能。只要现在自我了断，就能让一切重来。我低头看着手里的匕首，眼神恍惚，内心挣扎至极。我咬了咬牙，我不是优柔寡断的人，可这道题太难了。若是能100%确定重置后能再来一次，我现在就直接动手了。力量累积之下，我确信下一个轮回里必定能更妥善的解决问题。可问题就在于，我没办法100%确认什么。你在想什么？突然的声音将我从矛盾中惊醒，循声望去，柳依已经醒了。这个浓眉大眼的家伙看着我，视线对上，他继续问道：“现在情况如何？需要我们做什么？”这家伙实力的确不一般，进步速度极快。恭喜晋升武者，托你的福。柳依说话很是客气，接着我简单向他说明了击倒谢俊和、劝降劫匪的经过。听完描述，柳依那张冷脸上也露出了几分震撼。你真厉害，他由衷的称赞道。单枪匹马干掉2级武者，兵不血刃瓦解危机，让他发自内心的敬佩，在心中完全承认了我。但他随即觉得不对劲，明明结果已足够好，为什么我仍然愁眉不展？柳依没有多问，毕竟是摄影司。我站起身来，我去管理疏散同学，事情已经解决，这里多半不会再遇到什么问题。当然，如果有问题，可以用这个联络。我点了点耳朵，示意他用劫匪的联络器沟通。柳依郑重点头，好。把中控播音室交给柳依后，我离开了。被他打断后，我突然想到一个悬而未决的问题：最初的我是怎么丧命的？掌握了诸多情报后，重新思考，发现这依旧无解。我走在去南门的走是怎么丧命的？掌握了诸多情报后，重新思考，发现这依旧无解。我走在去南门的走廊上，眉头越皱越紧。最开始的我一定是被赵谦的话蛊惑，留在了体育馆内。那样的话，谢俊兄弟就不会出手，吴山先生便应该把炼体丹交到赵谦手中。如此，赵谦在拿到了炼体丹之后便应该离开，毕竟他的目的是叛逃入空洞。这么看来，我便没有死掉的理由，也就不会进入轮回。可事实并非如此，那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我是怎么死的？我百思不得其解，而推论出的结果更令我脊背发寒。现在还谈不上什么好结局，这事儿还没完，赵谦很快就会回来，我必须尽快让一切盖棺定论。思索间，我已经来到了临门口，想要尽快疏散，必须和老师们交涉。事不宜迟，我深吸一口气，推门而入。吱嘎，年久失修的大门发出刺耳的声响，让喧闹的体育馆瞬间安静。临门附近所有人唰地看向大门，盯着我这个穿着17中校服走进来的人。他们无从分辨我是劫匪还是学生，只保持着好奇与沉默。当我走近时，人群自动向两侧分开，我从中穿过，笔直走向教职工被看押的地方。李正阳，班主任刘老师的声音打破了沉默。听到这个名字，学生们的眼神瞬间变了。半秒后，轰然响起的议论声几乎要顶破天花板。这是李正阳，是个学生。刚刚那个和劫匪谈判的人就是他，他好像已经是武者了。这个步态不一般。什么？他成了武者了？牛逼！此时我已接近2级武者的实力，步态与常人截然不同，引来一阵惊呼。我加快脚步走到老师们身边，收获了十足的善意与敬佩。干得漂亮，多亏你了，孩子，你是好样的，有勇有谋，了不起。他们竖起大拇指，眼神热切又心疼。几位感性的女老师更是热泪盈眶。这光景是我未曾预料的，接连不断的称赞反倒让我有些不自在，但也确实极为受用。我在簇拥中来到了陆冰面前，这是陆冰第一次正式见我，他拍了拍我的肩膀，满眼赞赏。不错不错，好小子。陆冰心中激动，千言万语最终化作一句：有什么要我们做的，我全力配合。我点了点头，单刀直入道：尽快疏散学生，时间有限，老师们足够专业，加上柳毅在播音室配合，撤离有序展开。由于通讯仍在屏蔽状态，大巴暂时联系不到，我们决定暂时将学生安置在南门停车场。此刻，我和梁香怡站在南门前，看着同学们依次离开，表情依旧凝重。你在想什么？我在想赵谦，我琢磨着说道。我在想他什么时候能回来。此刻，扛着陈军往回赶的赵谦突然顿住了脚步，他听着耳机里的消息，满脸诧异。你说？扛着陈军往回赶的赵谦突然顿住了脚步，他听着耳机里的消息，满脸诧异。你说什么？投降？他难以置信的沉默许久，苦笑了3声。陈军不知道我做到了什么，但毫无疑问，我成功了。陈军幸灾乐祸地说道。看来你低估他了。赵谦看了一眼肩上的陈军，点了点头。我的确低估他了，但我并没有低估我的命运。陈军还没结束呢。陈军心中一沉，还没结束是什么意思？你难道……唰！赵谦没给他提问的机会，砰的一声再次拔地而起，狂风将陈军的话塞回肚子里。陈军在狂风中偷偷打量赵谦，眼底闪过一丝得瑟。看来你
你也低估我了。他暗自想到。武道协会大楼办事大厅，一个中年男人匆匆闯入，四处打听。大堂经理胡峰皱起眉头，今天怪事还真多，刚解决一个就又来了一个。他挂上职业微笑，快步迎上去：“先生，请问您需要什么帮助？你是管事的，我来找我儿子，我儿子叫陈军，他说他来这里等我，这里没有一个叫陈军的。先生，您可能……”胡峰的声音逐渐低了下去，他蓦地回想起刚才那个叫陈军的年轻人昏倒前时的眼色，以及报出的父母名字，他清了清嗓子，突兀地问道：“想必您就是陈如山了？”“正是。”“您是否有个叫做赵谦的亲戚？”陈如山眉头一皱：“赵谦，没听说过。”胡峰头皮发麻，彻底意识到了陈军对赵谦的指控有多严重。他略一躬身：“先生，请跟我来，我马上通知领导，给我1分，不，给我30秒的时间。”胡峰将陈如山带进接待室，随后如离弦之箭般冲向领导办公室。2级武者的全速冲刺打破了协会规矩，他连门都没敲，直接撞开。“老大，洛风体育馆可能出事了！”正在喝茶的关关猛地呛道，一口热茶全喷了出去。他顾不上吃吗？脸色巨变：“你说哪出事了？”陈军当时按我的嘱咐先报了警，随后立刻联系了老爸。虽然报警电话没拨通，却阴差阳错的留了后手。既然赵谦没察觉到这通求救，武道协会迟早会发现洛风体育馆的异常。高阶武者一旦降临，赵谦的所有算计都会烟消云散。赵谦显然急了，赶路的速度陡然提升。很快，前方出现了洛风体育馆的轮廓，在高速移动的模糊视线中，陈军隐约看到南门外的停车场上已经站满了人。你竟然还要回去，这还有什么意义？体育馆南门，听我说，在想赵谦。梁香怡有些意外，你在想赵谦什么时候回来？他还会回来吗？我认为会，哪怕是他已经众叛亲离，哪怕是任务目标已经彻底失败，你也认为他会回来？我点了点头。为什么？我解释不出为什么，也不需要解释了。他来了。什么？梁香怡立刻站直身体，顺着我的视线远眺，那个急速赶来的人影，只在几个呼吸间，便从黑点化作清晰的轮廓。真回来了？这根本没道理。在他震惊之时，我的吼声已经响起：赵谦回来了！陆老师，加快速度！柳毅，带人来南门，快！我连下2道命令，顺手从口袋里摸出3支刺瓶。梁香怡惊讶地看着我，我沉声开口：待会儿你的任务至关重要，千万要把握好时机。梁香怡沉默片刻，认真地点了点头。学生们在紧张情绪催促下疯狂撤退，但仍不够快。男老师们嘶声力竭地吼着：脚步加快，别磨蹭。撤到停车场后，按照老师安排列队，切忌私自随意走动。再强调一次，切忌随意走动，哪怕队列混乱。现在的唯一目标也是在赵谦杀回之前，把所有学生送出去。高3 9班全员到齐，高30班全员到齐。听着外面的汇报，我掌心渗出冷汗。若撤不完，体育馆易守难攻。赵谦一旦利用人质要挟武道协会换取进入空洞的机会，局面就彻底被动了。在门外他会被高阶武者斩杀，在门内他就有谈判的筹码。我绝不能给他这个机会。盯着那道飞速逼近的身影，我深吸一口冷气，让发烫的大脑冷静下来。轮回的既视感已经消失，我现在走的每一步都是未知，我必须慎之又慎，在蛛丝马迹中寻找破局的灵感。他的目的是带武者叛逃，现在手下尽数逃散，他为什么还回来？想要炼体丹吗？我想着，又自顾自吞下1颗炼体丹。至此，我已经吃了8颗炼体丹，手臂静脉上的青色荧光越发明晰，毒素如细针般刺痛男人。这些痛苦不算什么，致命的是，炼体丹带来的实力提升已经微乎其微了，还剩3颗，可惜了。李正阳，我们来了。柳毅带着其余7人赶到，眼神各异地盯着我手臂上的青光。你疯了吗？宋宇说道。你把炼体丹当糖豆吃呢？不是，那老陆兵能让你这么吃啊？他不得把剩下的给收回去吗？柳毅打断了他，先说点有用的吧。李正阳，我们接下来要做什么？我开口打断了宋宇的不满。接下来要面对的是3级武者，想要退出的，趁现在没有人退缩，连宋宇都闭了嘴。这群敢和准武者硬拼的刺头，果然个个胆大包天。我点了点头，沉声道：实力差距过大，所以我们接下来的方案是这样的。正交代作战思路时，背景音里传来广播：17班正从南门撤出，那是我的班级。同班同学们路过大厅，惊愕地看着平日里高高在上的风云人物，此刻竟围成一圈，认真听我发号施令。那个体测不及格，被老师劝退伍考的李正阳，什么时候成了领头人？我曾听惯了他们的嘲笑，但我从未在意。确定走武道后，我选了最大众的拳法，6年如一日的在木人桩前挥汗如雨，指骨磨出层层老茧。正因如此，我的拳法才能圆融至极，才能在轮回开启后够冲破绝境的力量，将无尽的轮回化作翻盘的机遇。同学们神色各异，羡慕、嫉妒、难以置信交织，唯独一个人最为激动。李正阳，牛逼！刘子元跳起来道：李正阳，我就知道你藏得深，你家是不是还有2000亩地的茶庄？闭嘴，别看了，快走！刘子元挨了老师一记暴力，我循声望去，与死党匆匆对视，瞥见了他一闪而过竖起的大拇指。我释然一笑，随后收敛心神，重新回到正题。如此紧张的环境之下，我很快交代完了作战计划。按照计划，几个人已经分散开，只留下了我还站在南门门口。20班的最后一名学生也走出了南门，正与一路小跑进来的陆兵擦肩而过。陆兵抹了一把额头上的汗水，笑着说道：都撤完了，我就说吧，来得及。砰！一道宛如炮弹砸落地面的巨大声响，在他话音未落时炸开。赵谦扛着陈军从烟尘之中走了出来，他面色漆黑地问向陆兵：陆老师，什么来得及？赵谦出现的并不突
突然，只是对于陆冰来说，此刻他的出现还是让人措手不及，因为按照计划，自己不应该在这里。赵谦追问道：“陆老师，我问你呢，还来得及吗？”这句话立刻将陆冰拉回到了那个午后。他依稀记得17岁的赵谦曾这样提问：“不用炼体丹，不用炼体丹的话，到时候反悔还来得及吗？”陆冰记得自己曾轻描淡写地点了点头：“当然来得及，到时候去了武校，那资源可比现在多多了。如果反悔，凭借你的天赋，区区炼体丹不是手到擒来。”短暂的失神后，陆冰回过神来，看着眼前正迈步踏入南门的赵谦，他瞳孔微微收缩。哗啦，赵谦刚进体育馆，一道粗粝的金属摩擦声骤然响起，南门外的光线瞬间被合金巨门隔绝，砰的一声彻底闭合。是梁香怡，他看准时机，瞬间关上南门，猛地一拽细绳，将黄铜钥匙从锁孔内拽出，用力朝身后东侧走廊深处抛了过去。这一系列动作一气呵成，赵谦回头看向那铁壁，听着击阔锁定的咔嚓声，先是愣了一下，随即却笑了一声：“你们准备就这么把我关起来？”我没有回应，这是我第一次正面见到赵谦，他确实生了一副谦谦君子的模样。此刻，赵谦总算把肩上的陈军放在了地上。陈军看向我，抱歉道：“我搞砸了。”我看着陈军疯狂眨眼的暗示，没说什么，只是面无表情地点了点头。赵谦也没看陈军，只是看着我，继续问道：“炼体丹呢？”我皱了皱眉：“你还惦记炼体丹？”赵谦点头：“当然，这是我此行的目的。”我并未第一时间回应，按照计划，能拖延时间等到救援赶来，就不必冒险和这个3级武者交手。我为什么要告诉你？因为我在给你拖延时间的机会。我又一次陷入了沉默，对方太过游刃有余，让我与他沟通的压力极大。既然知道我在拖延时间，却愿用这个代价来问炼体丹，说明这东西对他极为重要。赵谦看了一眼手腕上的时间，又看向了我，看你的样子，干掉谢俊应该吃了几颗吧？我问你，你知道炼体丹是什么做的吗？我皱了皱眉头。什么？赵谦说道。你看，你应该有感觉到灼热感吧？我心情复杂，觉得10分里有12分的不对劲。为什么要和我说这些？因为我觉得你挺有意思的，一个学生，一个没有什么人在乎的蝼蚁，却把我的计划搅和到了这种地步，所以我想让你死个明白。什么？我皱紧眉头，心中咯噔一声。这场劫案刚开始时，他就毫不留情地杀掉了一名3级武者，这份狠辣被巧妙掩盖在了这副温和的面孔下。他明明知道我在拖时间，却愿与我交涉，我完全看不透他。此时我已经掉进了他的语言陷阱，对那个真相，我心底简直好奇到了爆炸。我面前出现了2条岔路：继续交谈得知真相，2放弃交涉掌握主动权。我深吸一口气，紧盯过去。我很好奇你在想什么？我在想你为什么这么想要知道炼体丹的事情，因为那是我的目标。你说的对，但是我不相信。我眼神冷厉了3分，我清晰意识到与他的差距，无论怎么选，都在交谈的限定下，根本无法掌握主动权。既然如此，那就都不选。此刻我眼前出现了第3条岔路，揍他喵的，动手！我声音低沉，语气却坚定至极。话音未落，天花板上破烂的通风管道猛地轰隆炸开，一名壮汉从中跃出，宛如巨石般向赵谦砸去。赵谦，我擦！宋宇目眦欲裂地咆哮着，还我2叔命来！听到咆哮让我心中一紧，宋宇已经知道了。念头一闪而过，我的身体已然动了起来。不仅是我和宋宇，南门阴影中，柳毅、左明、唐颖月等人也全数爆发极限速度，朝赵谦杀去。9个人全方位将他包围在其中。陆冰瞪圆了眼睛，完全没想到前一秒还在交谈的我，竟猝然发难，就连赵谦也难以置信。短暂惊讶后，他发出一声冷哼：“就凭你们也想杀我？”这话惊醒了震撼中的陆冰，看着大家拼杀的镜头，他心底萌生出一丝希望，盼着这个曾经的学生能死在重重围攻下。距离赵谦最近的是赵山西，他手持铁签从斜后方盲区杀去，近在咫尺。就在即将命中的瞬间，赵谦脚步一动，轻描淡写的让出半尺空间，不仅让攻击落空，右手更顺势攥住那凶器，猛力一扯，那根铁签瞬间改道，斜向上狠狠重击在宋宇的腹部。赵谦松手刹那，手脚齐出，一脚踹飞近身之人，手刀斩落，将另一人狠狠击退。宋宇虽被踹飞，那铁签却被赵谦顺势夺下，气浪翻腾间，他将铁签当作长棍横扫而出，径直迎上左明劈来的横刀。当火花与金铁交击声同时炸开，没有半分僵持，左明被巨力掀飞，重重砸在墙上，倒地不起。此时赵谦的对手变成了我正面迎上，匕首刺向他，只求能令其受伤。可这一次却被他轻易拍开手腕，我紧随而至的重拳更被他精准地接在掌心，一股无从抗拒的巨力传来，我被硬生生拽进他怀里，迎面撞上的是他的重膝，一个照面而已，我们便已溃败。赵谦出招狠辣干脆，毫无拖泥带水，在闪转腾挪间轻易击溃所有人，无论是力量、速度还是经验，巨大的鸿沟根本无法用人数填平。梁香怡、唐颖月等人很快落败，顶着重伤强行冲上的宋宇也再次被一掌打飞。这一切发生的太快，似乎只是几个呼吸之间，一切就都结束了。赵谦看着四周倒下的学生，看样子这炼体丹是没剩几颗了。他脸上并无波澜，似乎早料到如此。他扭头看向还没来得及插手的陈军，提醒道：“我说过，还没结束呢。”陈军一怔，满眼沉重地看着倒下的同学，还没想出救人的办法，一阵脚步声便打断了他的思绪。咔嚓咔嚓，陈军瞪圆了眼睛，只见赵谦此刻正朝着
着我倒地的方向走来，路上还顺手捡起了一把横刀。住手！陈军吼道，拿走你的炼体丹就是了。不是的。我艰难地抬起头，惨白着脸，吃力地撑起身体。什么？我们被他骗了？听到我的话，赵谦一愣，意外地停下脚步，好整以暇地问道：被骗了？被骗了什么？你说说看。陈军在两人间来回扫视，满眼不解。一声啧舌后，赵谦竟重新迈步朝我走来。为了避免节外生枝，我还是先杀了你吧。赵谦不想再克制了，我这年轻人给了他太多惊喜，完全破坏了他的行动。哪怕他在好奇我猜到了什么，也不愿再拖延下去。陈军挡在了我面前。赵谦面无表情地用刀身将他拍开，陈军砰的一声倒飞出去，重重撞在墙上，昏了死过去，甚至没能让赵谦放慢半步。但赵谦还是停下了，他皱眉低头看去，是宋宇的一只手死死抓住了他的脚踝。混蛋！宋宇一字一顿地说道：老子跟你拼了！赵谦二话不说，横刀寒光一闪，那只手瞬间遭到重创。壮汉咬紧牙关，一声不吭，死死盯着他，最终疼晕了过去。我只是要先杀了他而已，你们也不用着急，早晚的事。赵谦自顾自地说道。我踉跄着站起，身体摇摇欲坠。赵谦的话彻底印证了我的猜测，他根本没想放过任何人。我环顾四周，入目皆是重伤倒地的同伴与满地狼藉。3级武者的实力太过强大，这已是我们能做到的极限。没关系，我深吸了一口气，强行站直了身体，还能重来。我已经彻底放弃了希望，把一切都寄托在了下个轮回。于是我掏出最后3瓶炼体丹，毫不犹豫地一口吞下。我死死盯着缓步走来的赵谦，准备迎接死亡，同时也是在迎接新生。只要实力还在，下一次结果会更好。孙哲大夫、吴山先生、宋晨老师，还有地上这些同伴，他们都不该倒在这里。赵谦看到了我眼神的变化，这是已经做好了死的准备，拼死和我最后一搏。既然如此，他也不愿负了我的觉悟。赵谦站到我身前，高高扬起了刀，可那把刀迟迟没有落下，因为一个人意外地拦在了我们中间。这背影的出现，连我的瞳孔都微微收缩。那是个有些肥胖的秃顶背影，身体不住颤抖。他没有任何武学素养，只是个普通人，却挡住了神挡杀神的赵谦。看见拦住自己的人，赵谦面颊肌肉跳了跳。陆冰，你敢着想死？陆冰吞咽了一口，没有回答，只是说道：放手吧，赵谦，这些孩子，他们没做错什么。赵谦被气笑了，没做错，呵，有意思，他们没做错什么？难道当年我就做错了什么？我不怪你，这种事情怪不到别人，我只怪自己没有主见，只怪我太相信你。他深吸了一口气，平复了一下情绪，随即才继续道：我懒得跟你废话，让开。我看着赵谦闪烁的眼神，他试图平复心情却失败了，那溢出来的不甘、愤怒与无奈让我读懂了一切。赵谦被当年的自己拉住了衣角，他褪去了成年人的伪装，变成了那个捧出全部信任的少年。他看着大义凛然的陆冰，愤怒越发深重。既然你今天能这般无私，当年那颗炼体丹，你的无私又去了哪里？别想表演什么为人师表，你没资格心安理得。赵谦的刀倏然落下，途中却刀路一变，从陆冰的腋下穿过，直刺向我。他偏要让陆冰看着我死，你没资格心安理得。刀光一闪，自上而下捅了过来，噗！刺耳的入肉声中，我身体一顿，我根本没料到这一招，连闪避都没做出。我的瞳孔猛地收缩，瞬间清醒，这才发现那刀刃是从陆冰老师的腹部穿出来的。视线越过陆冰颤抖的肩膀，我看到赵谦满眼诧异，微张着嘴，似乎不敢相信眼前发生的事。赵谦，真的，收手吧，你有没有解气一点？我当时真的别无选择。陆冰的话让赵谦回过神，惊骇消散，瞬间恢复了平静。别无选择。赵谦重复了一句，点了点头。陆冰眼底闪过一丝喜悦，以为自己的劝说奏效了。如果再有一次机会，我一定会和你说实话。我不会，我也别无选择了。这冰冷的话语让陆冰浑身一僵。当他再次看向赵谦时，对方的表情已极度阴沉。说着，赵谦手中的横刀一转，一横，飞散出一抹冷芒。20多年过去，他早已不是当年那个少年，冷血、强大、理智才是真正的他。在惨叫声传来前，陆冰的脖子上多出了一道致命的伤痕。赵谦面无表情地看着这位曾经憧憬过的大人，心底毫无波澜。陆冰望着那双冷漠的眼睛，发出几声嘶哑的喘息，随之瘫软在地，失去了所有力量。视线越过那具渐渐冰冷的躯体，赵谦看向此刻正单膝跪地、面色苍白的我，冷漠问道：还有谁能救你？我仰头看着他，不知道是不是回光返照的原因，原本昏昏沉沉的大脑开始急速运转。自从来到这体育馆后发生的一幕幕，加上对首次轮回的全新理解，此刻真相就在眼前，距离真相我只剩下了最后一块拼图。我要为下一次轮回的既视感添砖加瓦。我知道自己活不长了，也不畏惧死亡，但现在我想要摸清真相再死。而此刻赵谦的刀已经高高举起，他的眼神无悲无喜，只想不留后患，甚至迫不及待想看我身首异处的样子。刀锋迅速落下，他心底认定，无论我在说什么，他都不会停手。利刃破空。与此同时，我的声音传了出来，我从一个垃圾到现在只用了不到24小时。刀刃在我的脖颈前停了下来，刀锋的寒意贴着皮肤，两人第一时间都没有开口。若不是赵谦眼角的肌肉在跳，这南门前厅的时间仿佛静止了。他确实没想到我会用这一招，可我身上的秘密非同寻常。他记得女老师说过，我的体测成绩甚至连及格线都达不到，而我竟然在24小时内实力暴涨，这在武道界闻所未闻，对任何武者都极富诱惑力，赵谦也不例外。贪念与傲慢极富诱惑力，赵谦也不例外。贪念与傲慢是武者大敌，他明知如此，却仍违背了不留后患的准则，心动不已。最终还是我率先打破沉默，我告诉你我的秘密，我只有一个要求，
让我死个明白。赵谦的刀并未放下，这一次轮到他看不清我的底细了。原本掌握绝对主动权的赵谦，终于被我反将一军。你先说这个秘密。赵谦扬眉道：那你不如杀了我，我反正也要死了。我回答的轻描淡写，几秒后他还是同意了这笔交易。刀刃从我脖颈间挪开，赵谦抬腕看表，深吸了一口气，他表情回归平静，语气温和地提出问题：你知道这个体育馆的名字吗？鹤城武道协会大楼理事办公室门口。胡峰抹了把汗，看着上司的表情，他知道自己低估了此事的严重程度。理事官快速翻阅完一本老旧的应急情况处置办法，快步向外走，紧张地说道：我去通知执行部，你去和那个陈如山，对，你去和那个陈如山交涉，切记一定以安抚为主，千万不能让他把这事儿捅出去。他抹了一把额头上的汗。赵谦前2天刚从凤谷回来，他肯定已经知道了那个秘密，这事儿可真要闹出大乱子了。这体育馆的名字，我没想到开场白是这个，马上回应道：洛风体育馆。赵谦点了点头，接着提问道：鹤城有枫树吗？枫树，我想了想，确实没见过，随即眉头一皱，你的意思是你的计划和这个体育馆有关？洛风体育馆不是真实的名字。赵谦嗯了一声，这个体育馆实际上原本命名为洛凤体育馆，凤凰的凤，这条从市内通往体育馆的快速路也不叫罗峰大街，而是洛凤大街，凤凰的凤。60年前，一只青凤从空洞入口破门而出，祸乱四方。武道协会集结16位宗师，2位武神联手，从空洞出口一路打了30公里，用尽手段将那只完全体青凤镇压。说到这里，他伸手指了指脚下，是的，这里镇压着一只青凤。听着这些，我脸色连续变化，我突然明白为什么这个小城市有如此规模且造型奇特的体育馆。与此同时，赵谦的真正目的也昭然若揭。当年洛凤体育馆的故事早被掩盖在面子工程的指责中，知道真相的老人要么签了保密协议，要么早已故去。但终归，当年经历过那一战的人还没走光，他们还记得那青凤的怒火点燃半片天空，2位武神拼着神魂燃烧，也要阻止青凤摧毁空洞据点。而那位见识过当年一战的人，刚刚收到了关关的汇报。副会长潘越瞪圆了眼睛，什么？赵谦控制了洛风体育馆，他要解放青凤，但潘越之间或许也有些共鸣，这种知己感、认同感，哪怕是最极端的利己主义者，也不能完全抗拒。我点了点头，好了，你该说你的秘密了。我看着他，没有说话。赵谦眉头一皱，怎么？你想反悔？我摇了摇头，说道：我在想怎么说你才能接受。赵谦嗤笑一声，你只需要说。我沉默良久，突然笑了出来，似乎终于绷不住了。我脸上绽开一个极为灿烂的笑。赵谦愣住了，脸色瞬间阴沉几分。还不等他说些什么，我的声音响了起来。我的实力在短时间内暴涨的原因是什么？赵谦眉头紧锁，是努力和汗水。听到这个答案，赵谦愣了愣，随后无奈地笑出声来。一个连武校报考资格都没有的废物，短短24小时蜕变为2级武者，却说这源自努力与汗水。努力和汗水要能解释这一切，那老子早就突破到4阶武者了。他心底承认努力必不可少，但任谁都知道，武学一途绝不只靠努力。赵谦笑容戛然而止，脸色变得极为难看。你耍我？没，这是实话。我认真道，我就说你不会信，是你说的，你只需要说。我模仿着赵谦的腔调，挑衅意味十足。赵谦根本不在意我的挑衅，他抬起手腕再看了看时间，面色变得越发阴沉。我还有时间，你不说无所谓，我会让你说出一切。我咧嘴一笑，你试试。这3个字让赵谦胸中怒火腾然升起，明知这是我的策略，他仍被彻底激怒。他手中的横刀狠狠一挑，幽暗的南门厅内顿时响起嘣的一声，我下意识闷哼出声，原本惨白的脸色又白了几度。但赵谦没听到预期的惨叫，我满头冷汗的抬起头，看着赵谦，嘴角颤抖着勾出一丝嘲笑。就这话音未落，赵谦毫不犹豫刺出第2刀，剧痛让我浑身发颤，身体本能在疯狂催促我惨叫投降求死，但我硬是咬牙忍住了。说不说？赵谦冰冷的声音再次传来。粗重的喘息片刻后，我用尽全力发出一声嗤笑。且听到这声笑，赵谦脸色全变了。他深知这手段有多狠，哪怕是身经百战的武者也绝对顶不住。可我是怎么做到的？我只不过是个学生，在他眼里，我明明已是必死之局，只要说出秘密就能得到痛快。我到底在坚持什么？他看着我满眼难以置信，更是想不通我为何要强吃那3颗炼体丹，那根本抹平不了实力差距，只是平白增加痛苦而已。想到这，赵谦眉头猝然一皱，不对，我这种人绝不可能做无意义的事。他突然想起了我之前说的努力与汗水，瞬间惊出一身冷汗，瞳孔猛缩，一个极为离谱的可能性在他脑海里成型，迷雾开始驱散。他似乎终于找出了我可能性在他脑海里成型，迷雾开始驱散。他似乎终于找出了我行为的合理性，可他的思绪被我冷冷打断。时间快到了，你还不杀我吗？时间快到了。赵谦猛地回过神，瞥见了我膝盖前一闪而过的手机屏幕，他心中一紧，立刻扫了一眼手表。正如我所言，时间确实快到了。他瞪圆眼睛看向我，声音充满费解，你是怎么知道的？我的身体仍因剧痛而发颤，嘴角却得意地笑出了声。你猜？这2个字让赵谦呼吸一滞，心跳漏了半拍。我的话竟与当年陈军口中的你猜如出一辙，幼稚。他想反驳，却开不了口。他无法讽刺当年的自己，更无法讽刺此刻蒙受着他绝不敢承受之痛的我。这份近乎疯狂的坚持让他感到震撼与钦佩。赵谦脑中甚至闪过一个无厘头的念头，如果这世界上全是这样的少年就好了。但他马上掐断了这想法，手中的横刀再次扬起。秘密还未问出，推演也未结束，但时间已至，他不能再等了，我必须死。横刀笔直朝着我刺了过来，
剧痛之中更多的是无奈，终究没能再多看几眼未来。面对这样的强敌，我已经把能做的做到了最好，我只希望下一次重新来过时能达成那个完美结局。要是能带着记忆回去就好了。随着这个念头浮现，我终于卸下满身防备，沉沉倒下。然而在肩膀重重砸落地面的瞬间，一股极其熟悉的感觉毫无征兆的汹涌袭来，这澎湃的冲击甚至重新激活了我的大脑。可当我再次睁开眼，眼前只有无尽的漆黑，死寂无声，除了还能思考，我什么都做不了。毫无疑问，我已经死了。可这强烈的既视感到底是什么意思？外界，赵谦看着我倒地，亲手确认我彻底断绝了声息，这才松了口气。无论如何，隐患终于排除了。他心中甚至觉得可惜，这小子若是成长起来，定能成就一代宗师吧。但转念一想，死在空洞里的天才多了去了，也就释然了。南门厅内彻底死寂，满地的人要么死去，要么深度昏迷。赵谦站在黑暗中环顾四周，眼神复杂又很快归于空洞。事已至此，哪还有回头路？他抬起手腕，看着秒针与时针分针在12，零零精准重合。咔嗒咚，一道宛如跨越时间长河的悠扬钟鸣轰然在巨大的体育馆内回荡。体育馆南门外的停车场，外面的学生根本不知道里面发生了什么，大家只看到一名武者扛着陈军从天而降，随后大门紧闭，也不知道里面怎么样了。他们为什么要把门关上？什么也看不到啊！这样，李正阳呢？我一直没看到李正阳长什么样，我拍照了，给我看看。说起来有点饿。我一直没看到李正阳长什么样，我拍照了，给我看看。说起来有点饿了，什么时候走啊？还有体测怎么办？正午艳阳高照，慵懒的气氛在人群中蔓延，在绝大多数学生心里，结案已经结束，留在这只是等大巴。他们浑然不知大巴根本不会来，也未察觉信号已被完全切断。就在众人百无聊赖之际，咚！巨大的钟鸣声瞬间驱散了所有倦意，所有人精神一振，齐刷刷循声望去，只见这座巨大的洛风体育馆上方赫然泛起了极光般的土黄色光泽，全场惊呼。那土黄色的光芒在天空中游弋，宛如白日绽放的巨型烟花，散发着一种令人心悸的威压。这奇景引来无数狂热的叫喊：我去，这是什么？卧槽，快拍照！学生们兴奋至极，殊不知灭顶之灾已经降临。与此同时，武道协会副会长潘越从17楼一跃而下，无视交通管制，连续突破阴障，不到5分钟就逼近了体育馆，但还是晚了一步。他立在电线杆上，遥望着已经开始消散的玄武封印术，眉头死死拧紧。身为6级大武师，半步宗师，他太清楚局势的严峻。目前3大机构都在疯狂纠集人手，但面对被镇压几十年的武神级对手青凤，他们这群人去再多也是白送。距离最近的武神级强者赶来至少要半小时。潘越咬紧牙关，心底一片冰凉。通讯频道里传来汇报声：赵谦的任务信息找到了吗？他去凤谷找到了什么？上个月6号，赵谦接到了救援任务，去营救12名受困的低级武者。他的报告书上没有异常，12名受困武者也顺利被解救出来了。但是其中有一段记录消失，赵谦描述是记录仪失效，应该是那段1小时20分钟的消失记录出了问题。潘会长，我们正在找那12名武者的身份信息。好，无论什么情报，及时和我汇报。好的，会长。将此事的威胁等级定为最高。明白。还有一件事，潘越沉声道，这案子其实发生的挺早，但这段时间里一直没人报警报案。那个报案的学生还是自动驾驶来的协会，那代表着体育馆附近的信号肯定有猫腻。你叫人查查，或许是个突破口。是。通讯切断，潘越的身影瞬间从电线杆上消失。无论如何，先赶赴现场才是正经。20天前，赵谦便策划好了这玄武封印术的反转阵法，筹谋许久，终于要开花结果了。本以为宋晨才是最大威胁，没成想却被学生们搞出这么多事。他看向合金大门，繁复纹路中流转的土黄色光芒正逐渐变暗。他随手丢下横刀，刀锋插入地面，发出一声嗡鸣。他搓着手掌，嘴角扬起放松的笑容。这是怎么回事？出一声嗡鸣，他搓着手掌，嘴角扬起放松的笑容。这是怎么回事？突兀的声音令赵谦肩膀猛地一僵，他皱眉转身，来人正是谢俊。谢俊眼神惊疑地环顾四周，看着满地昏迷的学生、校领导以及倒地不起、看似失去生机的我，他瞪圆了眼睛，神色瞬间阴沉。走到这一步，他显然已无法回头。他死盯赵谦，给我解释一下。赵谦轻笑一声，解释什么？知道了又能怎样？你的命都是我救的，现在不过是还给我而已。听着这冷漠至极的话，性格寡淡的谢俊也不由瞳孔巨震，瞬间明白了平日里的恩情不过是利用。谢俊侧目问道：看来你把我和我哥救下，是早有预谋了？赵谦摇头，那倒不是，走到如今这一步，只能说是命运使然。说罢，他有些感慨地将视线投向倒地的我，要怪就只能怪这小子，若不是他，你哥也不会死，你也不会落到这般田地。但我也得感谢你，你和你哥留在这里，真是帮了我大忙。谢俊眉头紧锁，不明所以。赵谦避开视线，淡淡道：你马上就明白了。话音未落，谢俊便觉得身体一痒，他没注意到自己本已闭合的伤口竟又渗出丝丝诡异的红芒。体育馆南门外广场，手持长剑的协会副会长潘越从高空急速落下，潇洒站定，在人群中引发一阵惊呼：谁是负责人？潘越咆哮道：负责人出来见我！蕴含内劲的声音响彻全场，但老师们面面相觑。校长陆斌被困门内，无人能应。潘越没时间耽误，深吸一口气：我是武道协会副会长潘越，当下情况紧急，我全权指挥现场所有人员，所有现场教师听好，指引学生向正南方撤离，撤得越远越好，等待3大机构人员协助，务必维持好秩序，严防踩踏事件发生。在师生们的配合下，大撤离迅速且乱中有序地展开。潘越暂且松了口气，扭头看向身后的建筑，那土黄色的阵法能量正越发淡薄，他的心也沉到了谷底。而就在此时，身后传来呼喊：潘会长，潘会长！17班班主任刘文文气喘吁吁地跑来：我是17中17班的班主任，我叫刘文文，我来和您
汇报一下情况。目前还留在体育馆里的人士，他飞速将上午发生的事汇报了一遍，而所有故事的核心角色竟全都是同一个人。听到一个体测不及格的学生短时间内达到2级武者水准，潘越眉头紧锁，只觉荒谬。可当听到我正面击败了一名刀客时，他不禁生出怀疑。情报显示，谢俊、谢武正是赵谦的营救目标。刘文文口中的事件与情报完美契合，他一个普通人根本没必要撒谎。难道他说的都是真的？潘越心底震惊。完美契合，他一个普通人根本没必要撒谎。难道他说的都是真的？潘越心底震惊，眼下却非多问之时，只是默默记住了这个名字。李正阳吗？我记住了，你快去吧。刘老师，这里有我。刘文文迅速点头，一路小跑离开。潘越仰望天空，土黄色的光芒几近消散，玄武封印术的循环能量即将耗尽。他深知，一旦能量散尽，更残酷的事情就将发生。那个被刘老师如此推崇的我，马上就要被阵法彻底吞噬了。不只是我，还有其他8名学生武者，勇敢的陈军、校长陆斌，所有人都将成为逆转阵书的食粮。潘越想要阻止这一切，他眼神一凛，全力一剑斩向金属大门，剑气喷薄而出，如冷月横空劈落，在坚硬的柏油路面上生生离出深壑。可这金石接裂的一剑，却在巨门前被一道透明薄膜无声接纳，仅泛起道道涟漪。潘越眼神凝重到了极点，来不及了，难道没人能阻止赵谦了？或许阵中的我能创造奇迹。他随即自嘲苦笑，再神奇的学生也绝无可能抗衡3级武者，那更是我所不可能企及的高度。这已是死局，如果那凶物破阵而出，潘越握紧了剑，做好了赴死的觉悟。与此同时，仅1门之隔的南门前厅，阵法掠夺已经开始。噗！谢俊突觉胸口一阵烦闷，竟喷出一口浓郁的生机红雾。还不等他琢磨，更惊异的一幕出现了，那团红雾非但没落地，反而缓缓悬浮半空，无数细密的红色能量丝线正源源不断向那团红雾汇聚。他循着丝线看去，源头竟是自己右臂的伤口。他下意识挥舞手臂试图斩断，却根本无济于事。紧接着，他周身生机开始溃散失控，那种异样感越发明晰。谢俊终于意识到，竟是一股恐怖的力量正强行抽取他的生命底蕴。他立马懂了赵谦那句“你马上就知道了”是什么意思。赵，他刚吐出一个音，便被逆涌的气息呛回，生命能量根本不受控制，直接透过躯壳自顾自的强行剥离。看着溢出的能量缓缓漂浮汇聚，谢俊瞪圆了眼睛，惊骇于觉得他想要阻止赵谦，却虚弱的无法行动。他绝望的发现，带着证书的赵谦竟然安然无恙。他又看向其他人，试图寻找生机，却发现无论学生武者还是普通老师，状态都与自己一样，全在沦为阵法的食粮。他甚至看到了那个曾击败他的我，我身上泛着荧光的生机红芒，正从手腕、心口等各处伤口如潮水般涌出。被抽取的底蕴太多了，以至于我那倒地不起的身躯，竟在这股力量的拉扯下逐渐漂浮了起来。我不知道外面正在发生什么，已经失去了对时间的概念。自被一击贯穿后，又过去了多久？不知道外面正在发生什么，已经失去了对时间的概念。自被一击贯穿后，又过去了多久？几秒、几十分钟，还是几个小时？这时间十分漫长，但不管过去多久，我都没有停止思考。那或许能让我在未来轮回里的某个瞬间触类旁通。目前，我将经历过的轮回分为3个阶段。第一阶段，关底是准武者金剑羽，在实力足以突破 F 门前，我都要被他拦在门内。死因相对应的有2种，一是败于金剑羽之手，二是中午12点阵法启动时陨落。刚刚被赵谦重创后，在冰冷黑暗中感受到的澎湃既视感，应该都来自第一阶段，因为只有那时我活到了12点。接着是第2阶段，关底是谢俊，重置在他手中的次数不知凡几，多到我能以非武者之躯强行闪避几刀。值得一提的是，击败谢俊，既视感完全消失的瞬间，正是我前一天在课堂上突然感受到既视感冲击的时刻，两者时间重合，我由此推测出了轮回时限是24小时。被谢俊击败后，我立即回到24小时前，实力累积，记忆消失，并拥有了强烈的既视感。紧接着便是陌生的第3阶段，与最终 BOSS 赵谦的决战。这是我第一次走到这么远，哪怕以飞速成长为2级武者，与3级武者间仍隔着一道天堑。一想到这，我就觉得头疼。第一关能突破，全靠平日训练不懈，在24小时循环内累积实力冲破封锁。第2关能突破，则是无数颗炼体丹练就了亲和体质，让我踏过武者门槛。而第3关怎么过？通过刚刚的交手，我已明白，现在的实力想击败赵谦是天方夜谭，除非突破到差不多3级武者的实力，再加上无数次重置得来的既视感，才有一线生机。可问题首先就是怎么达到3级武者的实力？炼体丹已无效，最后3颗入腹，除了痛苦提升微乎其微，靠努力和汗水。我心中叹气，想要从2级武者到3级武者，哪怕再执着也觉得没戏了。看来只能多死几次了。这轻描淡写的多死几次，怕是数千数万的量级，但我却更加坚信，迟早能走到彼岸。无论重复多少次，唯一不同的是我每次都会变得更强。这个难以攻破的最终 BOSS， 一定会在我累积完经验与等级后被一举击败。我还没死吗？思绪已到尽头，可意识依旧清醒，半点没有消散。我只能强迫自己不停思考，一旦停下，无边无际的孤独感便会将我彻底吞噬。不知时间流逝，没有感觉，无法事物，这就是酷刑。然而，就在我打算找新问题思考时，心底突然生出一个问号。在一片虚无黑暗中，我突然感受到了一丝微弱却清晰的感觉，是失重感。我仔
在一片虚无黑暗中，我突然感受到了一丝微弱却清晰的感觉，是失重感。我仔细品咂着，我好像在下坠，不对，是在上浮。我飞起来了，这什么情况？死人怎么会有感觉？难道我没死？谢俊眼睁睁看着自身的生命力正流向墙壁，流向那扇巨门，却什么都阻止不了。伴随着生机的流失，他视线逐渐模糊。你到底在那凤谷发现了什么？谢俊回想起1个月前空洞内发生的事，想起赵谦突然出现时经历数场恶战般的狼狈模样，当时他却说什么都没发生。现在想来，这一切都应与那场营救有关。他不知道洛风体育馆的真正底细，满心问号。剧烈的眩晕与眼前发黑提示着极度虚弱的危险，但他无力阻止，很快便躺倒在地，陷入休克。赵谦冷眼看着他倒地，转而看向我的身体，看到我的身体竟漂浮起来，他也十分意外。他想不通其中原理，但很庆幸提前重创了我。若不如此，怕是真要生出变故。这小子真是神秘至极。不过那都无所谓了，再有几分钟，我就能突破这桎梏了。一墙之隔的停车场上，剑道协会会长秦海已到达现场，正与潘越并肩而立。秦海须发皆白，穿着赠品背心，负手抓剑，腰杆挺拔。他将一个文件夹递给潘越，这里面是那12人以及赵谦的任务报告，你看看吧。机构间任务系统共享。秦海带来的原始报告原笔转述稳妥。潘越翻开文件，丙等采集任务，任务目标仙草，任务地点凤谷，任务人数12人，任务时间7日，任务已完成，人员无损伤，任务完成时间严重超时，任务完成评定等级。任务详细报告如下。潘越翻看极快，片刻看完第一份报告，眉头微蹙。当年那个事儿，是不是凤谷开采计划闹的？对，这青凤闯出空洞，正是因为我们的无知。秦海点头。潘越一边浏览一边继续问，当时那凤谷的开发，不会还有什么秘密吧？秘密？你指哪方面？各个方面，比如说什么神秘阵法？赵谦有没有可能在凤谷里得到什么秘密？秦海思考片刻，摇头道：我不知道，只不过现在看起来，好像还有很多尚未挖掘到的事情了。潘越立刻下令，搜索赵谦的可能行动路线，发布集体甲级搜索任务，让社会武者也能参与那种任务。我们必须要知道赵谦到底发现了什么秘密。话音刚落，地面开始剧烈摇晃，轰隆巨响从脚底传来，似乎有东西在地底挣扎。一时间天摇地动，正午炽烈的阳光瞬间化为冷色调，盛夏四骤然过渡成初冬，一股清意在天边蔓延。巨型建筑的透明结界上泛起彩色斑斓，巨大力量正试图挣脱囚笼。青凤即将出世，即便3大协会已竭力组织避难，怕也来不及了。今日自己能不能活下去，都已是个难题。当时为什么不把他宰了？潘越咬牙，不是不杀，是杀不得。当时组织内部开会决议，必须封印，必须封印，对，必须封印。潘越无语，那这阵法偏偏就要留个门，直接锁死，还哪有这么多麻烦？没有生门哪来的死门？尽想好事了，你这小子！我说小潘，除了见到别的东西，也得研究研究。做到。秦海的说教潘越没听进去，他紧皱眉头，心中焦急，难道就没有任何能破局的办法吗？我想不通这失重感是哪来的，但在寂寥空洞的死亡世界里，任何一点感知都让我踏实，这也给了我新的思考方向。我想起一部纪录片里提到的脑内死亡预警开关，失重感对于人类反射中枢优先级极高，哪怕在睡梦中感受到坠落，也会猛然惊醒。或许就是因为这么高的优先级，所以我才能在死了之后也能感受到这种失重感。不对，我立刻想到另一种可能，能够感受到失重感。一方面当然是因为这感觉的优先级极高，另外一方面很有可能是因为我的大脑并未完全死亡，这才应该是我能进行思考的原因。按理说，心脏停跳到彻底脑死亡只有几分钟，我绝不该还能活跃的思考这么多。那么或许与我的血有关系，因为炼体丹吃的多了。当我在琢磨时，赵谦正沐浴在清光中，满脸享受。一缕缕青色流光被未知力量牵引，朝他脖颈间那枚漂浮着的青铜凤凰挂饰涌去。随着青芒灌注，古朴的挂饰爆发出夺目的光，这便是逆转阵法的阵书，也是赵谦计划的核心，攫取青凤的力量为己所用。刚刚那地震般的动静，正是青凤察觉力量被抽离后的挣扎。而赵谦的反转阵书不仅解开了玄武封印术，更将逸散的能量收集用作新结界，将青凤牢牢困住。这些空洞人的东西还真是方便。现在这结界无人能开，而等到我炼化了这青凤成为武神，谁能拦我进入空洞？赵谦心跳加快，这结界足以困住全盛时期的青凤一段时间，外界3大机构的人根本无法突破。他仰面迎接着纯粹的能量，嘴角微扬，仅10几秒的灌注，困住他10数年的3级武者桎梏便有了松动迹象。4级大武士境界，原本难以企及的武学高度，正唾手可得。他的身体犹如被淬火般不断精炼，实力10倍100倍的暴涨，这带来超越一切的快感。即便随后提升速度放缓，他依旧怡然自得，自己有的是时间。与此同时，我仍在思考那个问题，是不是和自己的血有关？过量服用炼体丹，让我的体内一直有淡淡的荧光闪烁，虽然痛苦至极，但或许因祸得福。我联想到被赵谦重创后，伤处溢出的那晶莹剔透、闪烁着青芒的光泽，不知是否错觉，觉得眼前似乎真有一抹抹青芒闪过。怎么这么冷？我意识到了不对劲，除了失重感，我竟然还能感受到温度了，是幻觉吗？一墙之隔的外界，今年捕捉到的青凤幼体数量不多，炼体丹炼制数量大减，今天又还蒙受了这么大的损失。这些17中的孩子们都那么优秀，尤其是那个叫李正阳的小子，那气度和智慧非同一般呐！这等损失实在是让老夫心痛。秦海说的悲戚，可潘越却看出他浑浊的眼里没有半分可惜。不过秦海的话让潘越皱了皱眉，
青凤血液作为炼体丹的基础，一直有计划捕猎，奉行可持续发展策略，怎么会减产？这念头一闪而过，耳畔便传来新消息：会长，南区撤离程序已经完全启动，地下收容措施准备完毕，正在赶来的几位武神，最快的也要20分钟左右。会长，您要不然也先撤出来吧，毕竟那青凤可是武神级的对手，您留在那里没有意义。潘越冷哼一声，打断了汇报。意义？我站在这就是意义。武道协会会长临阵逃脱，那像什么话？赵谦依然闭着眼，沉浸在实力飙升的快感中，可他并不知道，那些青色流光正悄然发生微妙变化，一部分光芒扭曲着挣脱了挂饰的蜥蜴，如百川归海般没入我的体内。渐渐的，我身上的窗口开始泛起光芒，且越来越亮。这青芒显然更加契合我的身体，与赵谦相比，我吸收的速度与效率快得惊人。这具身躯正在经历凤凰浴火般的蜕变，完成了彻底的新生。很快，随着最后一处伤痕复原，闪耀的青芒归于平静。在无边无际的黑暗中，我只看到眼前有朦胧的青色在流动。我感受到了寒冷，耳畔似乎回荡着流水般的声音。原本并不觉得痛苦的我，此刻却感到胸口沉重至极，强烈的窒息感让我尤为难受。可我依然无法呼吸，甚至无法驱动任何一根手指，这和刚刚的状态明显不同。这到底是什么情况？赵谦疑惑地睁开眼睛，伴随着实力成长，他察觉到自己进步的速度越来越慢了。透过青色光芒，他仔细逡巡四周，最终将视线定格在了我的身上。我的躯体虽然还在半空悬浮，但依旧没有任何生命迹象。整个南门前厅仿佛已经没有了活物。赵谦的眼皮慢慢合拢，准备继续接受洗礼，可还不等完全闭合，他又猛然扭头看向了我。不对劲，他足够敏锐，用审视的目光在我的身体上扫视了3圈，最终看到了我自然垂落的手腕，那上面的致命伤竟然愈合了。赵谦心中大惊，瞳孔猛然收缩，一步踏出的同时，一把扯下胸前佩戴的挂饰，撤去了青光滤镜。当色彩回归正常，他这才赫然发现我的身体正连接着无数宛如发丝的青色丝线。他瞳孔猛地一缩，脸上错愕的表情瞬间变得狰狞。他脑海中瞬间闪过我异变的特征，炼体丹，再联想到被镇压的青凤，这一切全都关联在了一起。该死！赵谦瞬间火冒三丈，千辛万苦得来的机缘怎么能被我夺走？此刻的赵谦实力已等同于6级武者，盛怒之下，他瞬移般出现在我身前，高举手掌，猛地向我拍落。砰！骨骼传出不堪重负的碎裂声，我的躯体宛如破皮球般落地又弹了起来。可就在这一刹那，死死盯着我的赵谦表情彻底僵住了，他呼吸一滞，满脸的难以置信。此时我的身体已经被近乎完美的修复，可意识依旧处在一个无边无际的噩梦世界里，窒息、寒冷，满是恐惧，意识开始沉沦，思想开始放空。就在思绪即将消失的刹那，一股剧烈的失重感袭来，咚咚，一道强劲的心跳声轰隆响起，青色的力量奔涌而出，那片死寂的体内世界在滔滔江河的冲刷下重新焕发了生机。我猛地睁开了眼睛，睁眼的这一刹那，正是我从地面弹跳起来的瞬间。我正好捕捉到了赵谦脸色的变化，看到了他愤怒的僵硬，看到了他微缩的瞳孔，更看出了他眼底的惊恐与后悔。重新活过来确实值得高兴，但敌人的痛苦更令我兴奋。可就是这似笑非笑的表情，让赵谦连退3步，如临大敌。是什么东西？死了7、8分钟的人又活了过来，这彻底挑战了赵谦的世界观。我现在还不能动弹，赵谦的忌惮正好给了我喘息的机会。我坐在地上，忍着剧痛抬头看着他，只是冷笑，没有说话。现在嗓子干瘪，一开口怕是要破功。更重要的是，我能感受到胸口的肋骨正在快速修复，实力也在急速提升，甚至没等念头转完，我就已经突破成了3级武者，实力提升的像座火箭。我巴不得他继续磨蹭下去，可赵谦毕竟老了，眼底的错愕很快变成了阴沉。你的身体被修复了，但是你没能活过来，是因为心脏仍然没有跳动。我的这一拳给你的心脏施加了外力，让你的循环重新开始了。听到这话，我茅塞顿开。可就在这一刹那，我汗毛倒竖，身体猛然发力，迅速向侧方闪避。可哪怕反应极快，左肩依旧受到了一股巨力冲击。砰！我闷哼，巨力冲击。砰！我闷哼一声，左臂瞬间无力垂下。他面露凶狠，彻底撕下了谦谦君子的伪装。刚才的羞耻让他压制不住怒火，进攻宛如滔滔江水，连绵不绝。我虽然实力大增，但在6级大武士面前还是难以招架，只能拼命躲闪要害。赵谦招招致命，每一拳每一掌都蕴含着强悍的内劲。砰砰砰砰，连续的音爆声响起，赵谦的拳头打出了一串残影，我如遭重锤。他手中的凤凰坠饰犹如附魔，每一拳挥出都带着连成一片的青色火焰。他打得凶狠至极，似要将屈辱尽数发泄。可越是打，赵谦就越觉得不对劲。明明每一拳都能听到令人牙酸的碎裂声，这种手段若用在寻常3级武者身上，早把人彻底击毙了。可为什么我还站在这里？这时候他才骇然发现，我最开始被打碎的右肩居然已经恢复如初了，原本耷拉的手臂也重新抬了起来。惊慌之中，赵谦开始不计损耗，是因为他意识到，如果破坏的速度不能超过我自我修复的速度，那他接下来的所有进攻都只不过是在帮我断体罢了。现在赵谦已经别无选择，赵谦满脸狰狞，嘶吼着，咆哮着，眼底满是愤怒与不甘，声音却被内力引爆的轰鸣声彻底淹没。从东到西，赵谦一路狂追猛打，我被逼得节节败退，沿途拖出一道诡异的青色荧光，最终他将我死死按在冰冷的水泥墙上，拳掌如暴雨般狂攻不止，石块纷飞，整个体育馆的墙体在这巨力下剧烈震颤，我被死死按住，硬生生被砸进了墙体深处。可是占尽上风的赵谦眼中却浮现出了恐惧，他的破坏力在削弱，而我还活着。赵谦发自内心的明白，只要我还有一口气，他就杀不了我，但他不敢停下，一旦让我得到喘息之机，局面将彻底失控。赵谦一边疯狂进攻，一边在大脑
脑中拼命搜寻还能杀死我的办法。啪嗒，疯狂的音爆声戛然而止，取而代之的是一声清脆的击掌声。赵谦脸色惨白，动作豁然僵住。我那只满是伤痕的手稳稳接住了他燃烧着青色火焰的拳头，将这团火从墙壁深坑里推了出去。与之同时探出的是我满是尘污的脸。我盯着赵谦，嘶哑问道：“你没吃饭吗？”我从深坑中踏步而出，残破的校服挂在身上，却没有丝毫狼狈感。此刻的我，周身线条近乎完美，肌理分明，每一寸轮廓都精致的无可挑剔，宛如一尊古典雕塑。我的身体本不适合练武，但经过赵谦这番残酷的捶打，再由清风力量进行修复与优化，我在体力、筋骨、经络上的天赋劣势被彻底消弭，甚至逆转成了得天独厚的优势。我能清晰地感知到体内翻天覆地的变化，以前那些怎么也打不顺畅，始终差了3分火候的拳路，此刻竟迎刃而解。原来天才之所以是天才，未必是感悟更高，而是这具身体本身的差距。多亏你了。我说出这句话时，正平视着赵谦的双眼，原本我还比他矮上半头，但现在我们已经一样高了。赵谦看着我这副崭新的躯壳，一时有些失神。他想起了那些关于豪杰崛起的传闻，那些书写传奇的人物，几乎都是从难以置信的绝境中杀出来的。赵谦虚焦的眼神再次凝视，此时站在他眼前的我，身躯泛着辉光，完美的宛如神明。这小子是否即将腾飞？是否从绝境中杀了出来？赵谦脑海中的答案是一致的。现在的我，即使下一秒倒在门前，也足以称得上是豪杰。更何况，他深知自己已经没有能力杀死我了。可是，我刚刚那句“多亏你了”是什么意思？多亏他帮我锤炼出完美的躯体，还是多亏他精心策划，反倒将清凤力量送到了我身上？想到这里，赵谦笑出声来，他笑得苦涩而疯狂，肩膀剧烈颤动，甚至笑出了眼泪。他任凭眼泪流淌，强行克制住笑意，对我开了口。我还是低估了我的命运，可我不服。话音落下，赵谦脸上的笑意彻底收敛，取而代之的是决绝的不甘。他没再多说半个字，猛地举起燃烧着青色火焰的右拳，在我的注视下，重重拍向自己的胸膛。我赫然发现，那枚凤凰挂坠竟被赵谦硬生生嵌入了他自己的心口，挂坠瞬间融入他的躯体，青色蛛网般的纹路在他皮肤上疯狂蔓延。与此同时，原本缠绕在我身上的青色丝线，竟被他强行夺回了一部分。这一切发生的太快，赵谦的气息骤然暴涨，竟开始突破6级大武师向7级宗师迈进的桎梏。我没有半点犹豫，当即抱起发难，等他晋升完成再打。我没那么蠢，这一次出拳，虽没有外力相助，我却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自信。全新的躯壳和这6年里2000个日夜的苦练，让我的身体形成了绝对的本能。啪！我一步前踏，拳法的起手式在脑海闪过，如同打开了记忆的阀门。恍惚间，我仿佛又回到了那个熟悉的木人桩前。我记得每一个动作，熟知每一缕肌肉的发力点，那2000个日夜的挥汗如雨，无数个枯燥的身影，破损的拳套，磨破的绷带，厚厚的老茧，无数次挥出的右拳，层层叠叠的融合进了此刻这颗完美的拳头之中。我腰胯猛转，拳如重锤，轰然砸出。当木人如重锤，轰然砸出。当木人桩受击的脆响在耳畔幻听般响起。我骤然回神，眼前的木桩虚影消散，取而代之的是赵谦结结实实挨上这一拳的脸。砰！赵谦如同断线的风筝般倒飞而出，重重砸在东侧的墙壁上，撞出蛛网般的细密裂纹。他勉力站稳，满眼震撼地看向我。刚刚那一拳惊到了他，他明明看清了拳路，却偏偏避无可避。那是一种将武技打磨到极致产生的压迫感，绝非单纯的速度所能解释。赵谦的大脑飞速运转，他现在大约是5级武师，但借由肉体增幅，出拳威力已达6级大武师巅峰。要赢他，我必须尽快突破宗师。正当他盘算之际，思绪被骤然打断，一道青色流光转瞬即至，我的拳头比风更快，直逼他的面门。赵谦瞳孔紧缩，抬肘招架的瞬间，顺势反挥一拳。我早已料到他的反扑，却根本不防守，直接以伤换伤，迎面又是一拳。见识过我恐怖恢复力的赵谦根本不敢对攻，被迫收拳回防。一切只在眨眼之间，短兵相接后，便是令人眼花缭乱的疯狂对攻。几个呼吸间，数百回合的攻防轰然碰撞，音爆声不绝于耳。我们皆将丹田气海催动到极致，2名大武师级别的搏命厮杀，令整座体育馆都为之震颤。赵谦凭借老辣的经验在对攻中占据上风，可我对清风力量的契合度极高，恢复速度依旧惊人。他深知拖下去对自己绝对不利，等武神级赶到，他必败无疑。他甚至怀疑自己目前那点微弱的优势，不过是我为了借机淬体故意放的水。但他停不下来，只能被迫回应我雨点般的重拳。战斗彻底点燃了热血，我们咆哮着，交锋着，气劲狂飙，拳掌交错的轰响震耳欲聋。这种毫无花哨的纯粹对轰，充斥着极致的力量与破坏美感，将整个南门前厅打得千疮百孔。或许在今天踏入这里之前，赵谦怎么也想不到自己会被逼到如此境地，积压了半生的不甘与屈辱，在这一刻彻底炸开。去他喵的命！赵谦咆哮着，嘶吼着骂出了这一句来。我能感受到他情绪剧烈的波动，强光骤亮，狂暴的冲击波轰然炸开，硬生生将2人震开。我眉头紧锁，再次看向赵谦，他蜕变了。此刻的赵谦，宗师已成，他晋升宗师的能量冲击强行终止了对攻，双方的平衡被彻底打破。南门正厅陷入死一般的沉寂。我本就处在弱势，不贸然出手是明智之举，可我不明白，他明明变强了，为什么没对我立刻发难？你打算就这么拖下去吗？可时间是站在我这边的，我心中冷哼，视线死死锁定他。我心中冷哼，视线死死锁定他，准备随时反击，不管他打什么算盘，只要见
见招拆招，等武神级赶到，一切就都结束了。与此同时，南门外停车场，学生与3大机构的工作人员均已撤离，偌大的空地只剩2道身影：武道协会副会长潘越与剑道协会会长秦海，2位6级大武士正副手等待灾难降临，表情却透着怪异。刚才里面的战斗声穿透结界，清晰落入了他们耳中。你听到了吧？能造成这种响动，已经至少是5级武士的层次了。到底是什么情况？看来这里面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简单。潘越看了一眼秦海，挑眉道：“废话。”秦海也不含糊，屡须承认，确实是废话。天边青凤造成的异象仍在，美轮美奂却又诡异。青凤迟迟未出世，结合阵术部门，结界并非玄武封印术的鉴定，潘越得出一个结论：赵谦并非要放出青凤，而是利用他提升实力。潘越暗自松了口气，只要青凤不出世，破坏量级便能削减大半。而现在他更加关心的是，里面是谁在和赵谦对打？又是李正阳，他还没死，赵谦特别放过了他。潘越难以置信，可是赵谦有什么理由放过别人？退一万步来讲，就算是李正阳被放过了，又哪来的实力和赵谦对打？他百思不得其解，这里面到底都发生了什么？耳边突然响起清脆的汇报声：“会长，是我。”现在有4名宗师赶到了现场，都是管理局从空洞内临时抽调出来的。他们现在正在配合阵术部门的兄弟们布置新的结界，再有个2-3分钟，结界就能拉起来了。潘越心中稍安，只要结界拉起，撑到武神赶到，危机便可化解。南门厅内，赵谦的沉默显然是在思考退路。他知道时间站在我这边，必须速做决断。很快，他瞬间再次动了起来。轰！突然爆发的速度激起一道烟尘，我瞪圆了眼睛，赵谦竟然跑了。他要去哪里？我毫不犹豫地跟了上去。虽然我的速度不如他，但在体育馆内的短距离中，这差距几乎被抹平了。他刚一站定，我便紧随而至。偌大的体育馆中心空无一人，缭绕的青芒将四周映成淡青色，伴随着一声轰响，我瞳孔骤缩。他的目标不是我。只见赵谦一把掀翻并击碎了木质地板，木屑飞舞中，地板背面的阵法纹路逐渐暗淡。我立刻意识到了他的目的。该死！闪念间，我已切入他身前，试图阻止，但速度的劣势让我只能眼睁睁看他四面。乒乓球桌被轰飞，阵法碎裂，计分牌化为齑粉，灭火器被打穿喷出白雾，平衡木被拦腰截断。他一路疯狂破坏一切带有阵法的物件，我亲眼目睹着一个个纹路暗淡下去。不能再等了，我心一横，以最短路径强行逼近。那完美一拳的意境再次涌现，想拦我？赵谦冷哼一声，面对我这正面一拳，他不闪不避，竟也朝我挥出一掌，想以伤换伤。我现在最不在乎的就是以伤换伤，我没有一丝犹豫，拳头实打实的命中了他的胸口。砰！这一击刚猛至极，我能感受到他气息瞬间的滞涩。毫无疑问，这一拳完美达成了重创效果。可我脸上却不见欣喜，因为预料中该落在胸口的那一掌并未到来。我下意识看去，眼睁睁看着赵谦的手掌穿过我的腋下，自下而上猛地抬起，轰！我背后的篮球架轰然爆裂。南门外，潘越正下达着事后处置的命令。赵谦的任务报告是谁通过的？必须给我把他们全都救出来。声音戛然而止，潘越呼吸屏住，瞳孔剧颤，面色铁青，一股宛如太古的强大威压降临，死死攥住了他的心脏。眼前，强大的结界如气泡般崩裂，自地底无尽深处陡然炸响一声凤鸣，清月穿霄。当最后一个逆转阵法被抹去，青凤重新获得了自由。我和赵谦同时听到了那满含怒意的凤鸣，我身上连接的能量丝线开始断裂破碎，融入砖石，消失不见。充电线一断，强烈的虚弱感瞬间袭来，我强撑着未露一样，死死盯住赵谦。他胸口那火焰般蒸腾的青色凤凰挂饰终于暗淡。此时的赵谦气息极度紊乱，受了我那一拳后面色憋得发紫，显然伤得极重，脸色却得意至极。还有谁能拦我？他狰狞大笑，脚下的地面开始剧烈震颤。那只青凤即将挣脱封印，怒火将倾泻整个鹤城。赵谦浑不在意，他看着我疯狂咆哮：我不做你的垫脚石，李正阳，你还杀不了我！现在我才是那个胜利者。他已彻底失去理智，眼神中射出的狂热金光，仿佛他真的赢了一样。我张了张嘴，最终没能说出口。赵谦决绝地放弃一切，在近乎不可能的绝境中寻到了这一线生机。他口中的胜利并非虚言，或许我从来都不是他的对手，赵谦的对手一直都是他的命运。此刻我忽然回过神来，眼神瞬间凛然许多，脚底传来震动，有巨物正在接近，地板发出刺耳的崩裂声，拼接缝隙传来稀碎的炸响，混凝土无法承受巨力，地面龟裂隆起，裂纹如蛛网般蔓延。这个过程极快，我和赵谦同时纵身避向高处，抓住天花板的灯架后，我俯瞰向下，地面已高高鼓起，体育馆剧烈震颤，灰尘扑簌落下，灯光闪烁熄灭，一切归于黑暗。但马上又落下，灯光闪烁熄灭，一切归于黑暗。但马上土层之下骤然亮起刺目的青光，彻底崩开裂口。下一刻，巨大的凤手破土而出，当它冲破束缚的瞬间，刺目的青光豁然变得柔和，宛如水波在黑暗中摇曳。凤手出现在我眼前时，那一刹那的震撼深深印在了我的心底。它如此巨大却不粗糙，羽毛宛如绸缎，那凤手柔和静谧，却充满难以言喻的威严。我从没想过世上竟有这般缥缈的生灵，看着它，连心跳都要炸开。但我马上回过神来，时间并未暂停，在青凤的巨力之下，这座落风体育馆已摇摇欲坠。我和赵谦未被威压震慑，但在场的4位宗师与大武师们却免不了被这神兽深深震撼。
潘越第一个回过神，硬着头皮对着通讯频道大吼：“结界，快张开结界！”那青凤，可他的话还没说完，轰隆，洛风体育馆发出一声悲鸣，轰然倒塌，漫天灰尘瞬间包裹了潘越等人，可见度几乎为零。但在尘埃中，潘越洪亮的声音依旧响起：“赵谦要跑，拦住他，沿空洞入口方向布控，绝不可放他进入空洞。”此时，赵谦狂放的声音在烟尘中响起：“你们还有心思拦我？我看谁来拦我！”烟尘成了赵谦最好的掩护，他早知计划会有波折，但能跨越成为7级宗师，已是向命运出拳。这一拳畅快至极，他找准方向，朝天空一跃而起。正当此时，一阵飓风席卷废墟，烟尘瞬间被一扫而空。赵谦的笑容僵在原地，他惊愕回头，看到了刚振翅的青凤与同样错愕的潘越四目相对。潘越抬手一剑，寒芒闪烁，白色剑华宛如月牙破空而去。赵谦一掌拍开剑气，嘴角再次狂妄扬起：“那又如何？老子宗师已成，武神级还没来，你们怎么拦我？就凭你们这几个臭鱼烂虾！”他连续拍掉几道剑气，狂笑着扬长而去。4位宗师必须立刻启动结界，无人能拦他。潘越瞪圆眼睛，难道就真让他跑了？就在此时，我轻巧地落在他身边。潘越心中一惊，意外竟未察觉到我的靠近，他下意识看向我，瞳孔猛地微缩。他大概被我这副近乎完美的体魄震撼了，泛着青色光芒的我开了口，声音沙哑：“他往哪去了？”那潘越伸手一指：“好。”我点点头，作势追击。潘越下意识开口问道：“你是谁？”李正阳。听到这3个字，潘越瞳孔猛缩，脑海中立即锁定了我的档案。不等他多问，我已经化作一道残影消失在原地。惊人的速度让潘越陷入一瞬间的恍惚。这就是李正阳，他曾听说我连准武者都不是，可仅仅一上午的时间，肉体强。他曾听说我连准武者都不是，可仅仅一上午的时间，肉体强度竟已夸张到这般地步。但眼下没有惊叹的时间，潘越马上回过神，各单位注意，沿途协助1名武师，此人正在追击赵谦，全力阻止赵谦遁入空洞。说罢，他扭头看向展翅的青凤，天空青得越发深邃，青凤升至高处，带着无上威严俯视众生。潘越顶着巨大压力，深吸一口气，举起通讯器：“结界什么时候准备好？”话音刚落，东南西北4个方向各自爆出夺目的五彩霞光，庞大能量炸开，夸张的冲击波席卷而来。这是镇术研发中心新开发的结界霞光6号，历经数十年迭代，终于在今天公开亮相。秦海老先生浑浊的双眼倒映着璀璨的光芒，看着4束阵书共振融合，这让他回想起当年那场绝望的灾难。但几十年的蛰伏没有白费，这结界定能拦住青凤，只是能来得及吗？秦海和潘越手心捏了把汗，只能把一切交给命运。狂奔中的赵谦同样注意到了夺目的霞光，他深知这结界的威力，硬闯绝无可能。他咬牙催动身体再次加速，必须在结界合拢前冲出去。所有人都能读懂青凤即将展开行动，无论成败，霞光6号都是贺成的最后一道防线。东侧枢纽的阵术技术顾问咬牙道：“不等共振频率达到标准了，各组注意，忽略警告提示。”霞光6号阵术启动确认，啪的一声，红色按钮被狠狠拍下。北侧枢纽启动确认，南侧枢纽确认，西侧枢纽确认。科学手段的介入，让顶级阵法的施展条件不再苛刻。原本唯有武神境方能施展的结界，如今宗师境符以电能加持便可催动。嗡！结界启动的刹那，废墟上空骤爆刺目白光，4道壁障破空而起，直插云霄。泛着淡蓝电弧的巨型结界如通天巨塔，轰然矗立。恰在此时，横越青空的青芒被巨型结界当头拦下，发出一声轰隆巨响。青凤的确被死死困在了结界之内。短暂的安静后，震天的欢呼声轰然炸开。60年前的灾难没有再重演。青凤在结界中不断碰壁，清冷的凤鸣声不断响起，却已不再具有致命威胁。这是人类反攻的注脚。而对于我而言，此时我刚刚穿过结界的一道缝隙，在罗峰大街上狂奔，死死追击着赵谦。这是无数次轮回里的第一次反攻，我要为他画上一个圆满的句号。前方，赵谦在千钧一发之际冲出了结界。他原本还带着劫后余生的庆幸，以为结界会成为我的阻碍，自己逃入空洞已是板上钉钉。可当他回头看到结界为我开出一道口子时，嘴角的笑容瞬间僵住。我的速度不及赵谦，距离被逐渐拉开，但这无所谓。他的目标是空洞入口，那是空洞管理局的地盘，就算没有宗师驻守，大武师也足以拖慢他的脚步。最终的战场一定在那边。回想刚刚那一幕，我心中极为震撼。没想到他们已经准备好了对付青凤的方法，所以只要提前察觉，哪怕是把青凤放出来也不会有什么影响。那个阵法枢纽看起来至少得有10几年的样子了。我觉得意外又合理。3大机构终究对这颗定时炸弹做出了万全准备。咔嚓咔嚓，细密的碎裂声在我耳边响起。自从青色丝线断开，切断了充电后，没有那股能量的源源补充，我这具完美的身体正从微观尺度上崩溃。无论能不能保住，下一次我都至少是5级武师的层次。念及此处，我心中甚至有些期待，凭借5级武师的实力去对抗当时才3级的赵谦，足以打破宿命。这一次轮回虽苦，但一切值得。我相信，最终被确定的那次轮回一定会是最好的结果。正想着，一声咆哮打断了我的思绪：“都给我滚开！”那是赵谦的声音。潘越已经给赵谦安上了5星好市民的通缉称号。现在，这座城市开始了一场别开生面的宗师围剿。因为疏散，街道
上一辆社会车辆都没有。三大机构里年轻的武者们为了功勋，前赴后继地冲向赵谦。赵谦，吃我一掌！叛徒，敢接我一刀吗？怎么会出现你这种渣子？赵谦，我看错你了。叫骂与打斗声不绝于耳，攻击的主力军反而是曾与他相熟的武者。越是关系好，越要冲上去挨上一拳半掌，好急着划清界限。赵谦无意恋战，却被生生拖慢了速度，都给我滚开！面对这计划外众叛亲离的场面，他羞怒交加，却无可奈何。而我毫无顾虑，人群主动为我开道。我泛着青色辉光的身影在马路间高速穿梭，盯着他的背影高喝：赵谦，还想走？赵谦知道自己走不成了，他猛地转身，拂袖拍飞2个武师，抬头死死盯着半空中的我，咬牙切齿：你非要赶着送死吗？逃生无望，他只想用最后的时间与我做个了断。来！他咆哮着从地面跃起，朝半空中的我轰杀而来，而我自上而下，不闪不避，一拳狂砸而落。轰！2拳在半空狠狠对撞，爆出一道肉眼可见的环形冲击波，骤然炸开。我们在巨响中交换速度，分别向两侧坠落，刚一落地便再次爆冲向彼此，瞬间搅入高速缠斗。我毕竟没突破宗师，硬实力仍有差距，因此表面对攻，实则以防守为主。赵谦已是困兽，我只要拖住差距，因此表面对攻，实则以防守为主。赵谦已是困兽，我只要拖住他，他的下场便已注定。赵谦眼眶发红，他也看穿了我的打法，却无计可施。我看似与他拼命，出招却总留有余地，这让他愈发急切。明明实力强出那么多，为什么无法迅速结束战斗？赵谦全力催动气海，爆出一记威力绝伦的杀招，若被打中，失去冲电的我必会重伤陨落。但他忘了，我之前只是不躲，并非不能躲。我顺势将他这一掌卸开，他一掌落空，瞬间又是一拳准备跟上。可恰在此时，我冲着他发出一声嗤笑，急了。须知他胸口挨我的那一拳根本来不及恢复，此刻盛怒滔天，再遭我这么一击，这一瞬，他运转顺畅的内息当场凝滞，气窍受阻，心力倒涌，旧伤瞬间爆发。围观武者们发出一阵惊呼，大家认得赵谦，却不知正与他对打的我究竟是谁。原本以为只是个普通武者，这一交手才惊觉，实力竟非同小可。此人是谁？这般年纪竟有如此实力，不曾见过。鹤城的大武师都有名有姓，这位确实是从未见过啊！这身材一看便知是武学奇才，是不是哪个世家子弟？旁人的议论声不绝于耳，但所有人的目光都死死盯着这场战斗。对于绝大部分武者来说，这都是一场往日难得一见的盛宴。刚刚赵谦虽被我寻到破绽连续命中，但他毕竟是宗师级，我的攻击还无法让他彻底倒下。此时的赵谦逐渐陷入疯狂，大开大合，甚至连基本的中线都不再顾及，只求让我速死。面对他越发疯狂的打法，我脚下连点，迅速向后拉开距离，化解攻势。我们一追一逃，一路打将过去，沿途的汽车、树木被打得千疮百孔。数百回合的交手后，赵谦也逐渐看出了我的异样。你的身体开始崩溃了吗？闻言，我眉头一皱，没有开口。察觉到我的力竭，赵谦心中狂喜，很好，很好，物极必反。李正阳，你本来不用死的，本来可以好好享受我给你的这一切，可你偏偏这么贪心。赵谦狂笑了起来，你非要踩着我走得更高，这就是你的下场，你贪得无厌的下场。他的拳速在大笑声中越来越快，我对抗的越发吃力。就在所有人为我捏一把汗时，我原本流畅的格挡动作突然一僵，手臂竟像齿轮故障般卡住了。这种层级的交手中，如此停顿是致命的。砰的一道闷响炸开，我毫无躲闪，硬生生挨下这一记上勾拳，整个人被打得凌空飞起。赵谦纵身急跃，瞬息掠至我上空，居高临下，再一拳狠狠砸落，将我重重轰坠地面。一声巨响，地面竟被砸得凹陷下去。战局急转砸落，将我重重轰坠地面。一声巨响，地面竟被砸得凹陷下去。战局急转直下，眼见我已经无法抵抗，而赵谦的拳头上缭绕着蒸腾的气，倾注了所有力量的杀招即将落下。住手！赵谦！围观中有人试图冲入坑中救人，可此时仓促赶去，又怎么可能快过赵谦的拳头？视线交错的那一瞬，我看到赵谦嘴角露出狞笑，随即化作满目的杀机。下一瞬，他自高空俯冲而下，重力与丹田内的气柱推着这最后一击，他的身影瞬间在半空消失，气流被生生压爆，音爆声骤然席卷整条街道。这一拳带着坠山断岳之势，轰然砸向我，轰！烟尘冲天而起，地面震颤不止，所有冲来营救的身影戛然而止，全场死寂。怎么样了？不知道。有人壮着胆子走向深坑边缘，当烟雾散去，看清坑底光景的人，全都不由得瞳孔猛缩。此刻，赵谦正和我面对面看着彼此，眼中满是难以置信。赵谦刚说了一个字，便低头看向自己的胸口，他眼中满是费解与震惊，不明白明明无法动弹的我，为何能给出这致命一击。很快，他的瞳孔剧烈震颤起来，终于想通了刚才的一切。他的发怒失去理智，对虚弱的察觉，甚至那记上勾拳的命中，全都是我的引导与设计。武者层次的差距本无法逾越，我最多只能拖延时间，但我用生命为代价，布下重重杀局，只为创造这绝杀的机会。他终于看清了我的目的，同归于尽。为什么？赵谦无论如何也想不通，明明只要拖延时间就可以，我有着大好年华，为什么要同归于尽？回答我。他眼前发黑，声音含混如梦呓，但我听得很清楚。我庆幸之前在体育馆南门时没有把底细透露给他，否则我连这同归于尽的机会都不会有。现在我该投身去下一个轮回了。至于他的问题，我嘴角扯出一抹笑，问道：你想知道？赵谦屏住呼吸，生怕在听到答案前死去。我艰难地吞咽了一下，缓慢认真地说道：其实……话音到此骤然断落，我的头颅猛地一偏。其实什么？
你倒是说啊！伴随着眼底无尽的绝望，赵谦死了，我也死了。但此时我还没有进入轮回，呼吸停止，视觉消失，可听觉还在，因为经历过一次。这次我倒轻车熟路，身体的痛苦消失后，反觉轻松。我听着外界的混乱声，头，赵谦死了，被李正阳杀了。李正阳，他好像也不行了。喂，快叫救护车！有没有会医的？能不能把这年轻人的命吊住啊？都闪开！我是大夫。人群瞬间一静，连我自己都是心头一紧，难不成我还能活？救护车来了！我很快感受到一阵瞬间一静，连我自己都是心头一紧，难不成我还能活？救护车来了！我很快感受到一阵失重感，看来身体被抬了上去，全程能听到声音。我没有损失时间感知，也没出现那种对死亡的恐惧感。难道因为体内流淌着清凤的力量？这属于一周目通关过场。我暗自调侃，不知道以后的轮回里还有没有这样的待遇。车外对话声再次响起，头，你要去医院，大夫说这小子应该是没救了。我知道，我去一趟医院，得和这孩子的父母沟通一下。你把资料给我吧。是。听到这，我刚轻松些的心情立马沉重起来。砰的一声，车门关闭。与此同时，我听到另一个苍老的声音开口：张武神控制住了那清凤，但玄武封印术得筹备2天时间。这孩子你打算怎么安排？豪杰勋章肯定是得有了，金钱方面的补偿也不是问题，问题在于怎么和孩子家长交代。不然我来说，还是我来吧。两人对话极为沉重，沉默片刻后，苍老的声音继续道：对了，张武神忙完这边的事情之后，也会来看这孩子。张武神也来？那个张莹？对，是他。当年他爸死在了清凤手上，他一直惦记着要对付这清凤呢，所以来得极快。那他为什么要来看李正阳？苍老的声音没再回答，只是转移了话题。我这身衣服也不太适合接下来的场合，我回协会一趟，咱们医院见。医院见。车子停下又再次启动，车厢里安静下来，只有偶尔翻动书页的声音。我听着听着，意识开始模糊。如果要面对父母的哭声，我其实极不情愿。这一周目坏结局的过场就到此为止吧。可就在此时，我听到了一声啧舌。赵谦发现的这东西是，原来如此，所以你才选择同归于尽，只能封印也是因为这个吧？听到这里，我心底猛然一紧，瞬间回过了神来，说选择同归于尽的是指我。赵谦的发现，难道不是那些阵法和挂饰？只能封印是什么意思？封印难道是清凤？还不等我再仔细琢磨，就听到那个声音继续响起：你要是没死，这可真就麻烦了。为了救人也没办法，下次可得多注意注意了。哎，我和你说这些做什么？你又听不到。要是没死就麻烦了，下次注意。这家伙知道我在轮回。赵谦的发现还没完全和我交代清楚，不只是提取清凤的力量，不只是那些阵法吗？没死会有麻烦，麻烦在这位武神身上，他竟然能知道我在轮回，却不知道我每一次轮回的记忆无法留住。一阵眩晕汹涌袭来，虽然还能听到些汽车引擎的声音，但那声音似乎突然远去，空灵至极。我很清楚这代表脑死亡马上就要到来，可真正关键的部分他竟然不说了。潘越的声音却没有停下，仿佛从九霄云上回荡而来，逐渐落入耳中。争取达到准武者巅峰，考上顶级武校。按照以往，我此时已去了培训机构，但现在我必须整理一下思路。我看着手掌，虽不再有青色荧光，却与记忆中有了细微差别。手掌是细微差别，可身体却是天差地别了。我现在拥有的可能是人类历史上绝无仅有的完美身体，不仅带回来了身体，还有6级大武师的实力。我之所以要思考，是因为我还留有上亿轮回的记忆。为什么记忆没有消失？是因为我打破了轮回吗？原本在轮回当中的最长生存时间，应该就是到中午12点，死在赵谦启动反转阵术的时候。而这一次重生时间来到了12、55，完全超出了12点，打破了原本的死亡循环，所以记忆才保存了下来。我一直被困在轮回的圆环中，直到拥有足够的实力打破了戒壁，来到了外界。这或许是保留记忆的原因。之前记忆消失却留有既视感，可能也是大脑的自我保护。我迅速接受了现实，毕竟保留记忆百利无一害。尤其是那句别暴露身份，我皱眉深思，那个人提到的危险又来自于哪里？那个叫张莹的武神吗？没有答案。无论危险出自于哪里，这风险还是要规避的。其实只要我能将自己的实力提升合理化，那这风险就降到了最低。从一个半吊子一夜提升到6级大武士，怎么合理化？洗钱2字跃入脑海，把6级大武士的水准平摊到日常，将一夜暴富转变为积少成多。由此观之，明天的这场2周目还真是至关重要。近期来看，这是能合理解释我从习武之人快速提升至武者的唯一机会。这关乎于能不能考上顶级武校，也关乎了我未来洗实力的效率。那么明天要怎么打通好结局，就得仔细琢磨一下了。因为经历过一次，我心中很快有了计划雏形，有了大致框架。我打算出发去训练，尽管这对现在的我毫无意义，戏还是得做足。只是6级大武士该怎么假装训练？我边想边收拾东西起身，胸口却感到一阵冰凉，似乎有东西滑落。当啷当啷，一个泛着金属光泽的物件从怀里掉出，咕噜噜滚到桌角停下。看清那东西后，我呼吸猛地一滞，整个人瞬间僵在原地。你什么掉了？刘子元被动静吵醒。没什么。我迅速俯身捡起那件物品，我走了，训练去了，拜拜。拜拜。我语气平静地转身离开，可脑海中早已掀起了惊涛骇浪。我摊开手掌，死死盯着掌心里的事物，满眼难以置信。躺在我手中的竟是那个凤凰坠饰，它为什么会出现在这？为什么会从我的怀里掉出来？